将你听入心，加添你生的气味。以后咱两人袂搁再斗阵，过了刚好，敢有食甲健康，替你穿几道山顶市场，大大嘴巴，幸福快乐。 已经过千万年，夜头才看见，春花开满山间，一生的你早就已经离开，美满的歌声，祈求一个有希望月老守护，牵手行咱的路。 实现伊的梦想，自细牛牛请你守护。你的几段脚脚乌啊，踮伫咱的梦中，是我唯一的归宿。猪脚吞足鸡钓味。面线兄弟召唤众生，这摆一定会互你听到咱头口上适拍的台魂。 夜头看起这世间的沧桑，甲真心的是世间已经变化，原来情感有相似在我顶人心。三来黑白母，做伙嘟嘟嘟，everybody 嘟嘟嘟嘟，专心了路对咱的脚步，做伙斗阵嘟嘟嘟嘟嘟，专心坚强免搁心伤多。 袂停，更高世态，伊实经常看待，刀光剑来，无三通叫我做爱，千百里讲我就是独一无二啊！我就是你爱的阿芙洛戴蒂，我就是你爱的阿芙洛戴蒂。天空降雨，波波风飞，心比之绝比之情感真的，看你困眠是我的最爱。 叫我的半生半世，风吹无落飞。香味，将你听入心，加添你生的气味。以后咱两人袂搁再斗阵，过了刚好，敢有食甲健康，替你穿几道山顶市场，大大嘴巴。 幸福快乐，做美托舒服。若是会当听你的笑声，我甘愿做你的女人。咱的曾经已经过千万年。 夜头才看见，春花开满山间，一生的你早就已经离开，美满的歌声，祈求一个有希望月老守护，牵手行咱的路，实现伊的梦想。 踮伫咱的梦
猪脚囤足鸡调味。面线兄弟召唤众生，这摆一定会互你听到咱头口上俗拍的台魂。夜头看起这世间的沧桑，甲真心的是世间已经变化，原来情感无常是在我顶人心。三来黑白母，做伙嘟嘟嘟，everybody 嘟嘟嘟嘟，专心了路对咱的脚步，做伙斗阵嘟嘟嘟嘟嘟，自信坚强免搁想伤多。袂停，刚到世态，伊煞经常看待，刀光剑来，要三通叫我做爱，千百年间我就是独一无二啊！我就是你爱的阿芙洛戴蒂，我就是你爱的阿芙洛戴蒂。天空降水，波波风飞，身边只存彼此情感真的，看你准备是我的最佳。叫我的半生半世，风吹无落飞。香味将你听入心，加添你生的气味。以后咱两人袂搁再斗阵，过了刚好，到有食甲健康，替你穿几道山顶市场，大大腿部。幸福快乐，做美托苏好。若是会当听你的笑声，我甘愿做你的老人。咱的感情已经过千万年。夜头才看见，春花开满山间，一生的你早就已经离开，美满的歌声，祈求一个有希望月老守护，咱手行咱的路，实现伊的梦想。猪脚囤足鸡调味。面线兄弟召唤众生，这摆一定会互你听到咱头口上俗拍的台魂。夜头看起这世间的沧桑，甲真心的是世间已经变化，原来情感无常是在我顶人心。三来黑白母，做伙嘟嘟嘟，everybody 嘟嘟嘟嘟，专心了路对咱的脚步，做伙斗阵嘟嘟嘟嘟嘟，自信坚强免搁想伤多。袂停，刚到世态，伊煞经常看待，刀光剑来，要三通叫我做爱，千百年间我就是独一无二啊！我就是你爱的阿芙洛戴蒂，我就是你爱的阿芙洛戴蒂。天空降水，波波风飞，身边只存彼此情感真的，看你准备是我的最佳。叫我的半生半世，风吹无落飞。香味将你听入心。
曾经，已经过千万年，夜头才看见，春花开满山间，一生的你，早就已经离开，悲怨的歌声，祈求一个有希望月老守护。牵手行咱的路，实现伊的梦想。祖先娘娘，请你守护。你的轨道，脚脚乌啊，踮伫咱的梦中，是我唯一的归宿。猪脚囤足机钓味，面线兄弟召唤众生，这摆一定会互你听到咱头口上速拍的大魂。夜头看起这世间的沧桑，甲精神的是世间已经变化，原来情感无双是在我顶梦时。三来黑白母，做伙嘟嘟嘟，Everybody 嘟嘟嘟嘟，全身了落对咱的脚步，做伙斗阵嘟嘟嘟嘟嘟，做成坚强免搁想伤多。虽然怎样总来战歌袂停，感觉世界伊实紧像看台，刀光剑来无三通叫我阻碍，千百年间我就是独一无二啊！我就是你爱的阿芙洛戴蒂，我就是你爱的阿芙洛戴蒂。天空降水，宝岛风飞，身边只嘴比一千个赞的，看你困眠是我的嘴脸，叫我的半生半世，风吹无人陪。香味将你听入心，加添你生的气味，以后咱两人袂搁再斗阵。过了刚好，敢有食甲健康，替你穿几道山顶市场，大大嘴巴，幸福快乐。做味拖算好，若是月光，听你的笑声，我甘愿做你的女人。咱的曾经，已经过千万年，夜头才看见，春花开满山间，一生的你，早就已经离开，悲怨的歌声，祈求一个有希望月老守护。牵手行咱的路，实现伊的梦想。祖先娘娘，请你守护。你的轨道，脚脚乌啊，踮伫咱的梦中，是我唯一的归宿。猪脚囤足机钓味，好了，我回来了，我回来了。我只是去洗个手，对不起，我手癌，对，手癌，超级手癌。大家午安，欢迎来到着迪卡的频道。我今麦感觉我足热的，刚要开一个冷气的啊，真的。大台北地区北部的各位，你们很像那边下大雨了，好羡慕哦。大高雄工业国好热哦，超热的。
好了，我只好对不起北极熊了。等我一下，我决定开一下下的人气。等我一下，大家午安午安。没有去洗澡，我刚手爱，我只去洗手。午安，大家午安午安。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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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等我一下哦。一下。我又不是像你们臭臭的男生洗澡都随便洗。来，你们帮我听一下我的 BGM， 然后还有我的声音的 balance 还 OK 吧？哦，等一下，等一下哦，我真的觉得我的麦克风真的很像普遍比市面上的麦克风还要再重一些。虽然说我觉得运气还不错的是说，上次不是说我的那个麦克风的悬背就说断就断嘛，然后紧急想说找一下什么店家，我可以就直接过去领现货的。对，结果没想到我们家附近的生活机能真的是便利到不行，马上都楼下，然后拿一支上来，而且我还把我的麦克风直接拿在做测试。对，不过的确啦，就是虽然说我这次选备可以很像耐重3公斤之类的，可是看它很像时不时还是会垂一下，所以我还是要稍微再用那个工具把它锁紧。对，午安，大家午安，玉米猪排好吃，玉米真的很好吃，基本环内就丢死了，给点背，因为今麦就熟哎，现在的玉米好吃啊，我就趁现在是玉米季节的时候，快点能买就买，因为我就爱吃竹米的环贝，竹米是啥会？竹米就是那个糯米的玉米，对，因为台湾农业真的超厉害，光是玉米就有什么基本的黄玉米啊、白玉米、水果玉米，还有这个算是糯米的比较 Q 的玉米，好好吃哦！哦，最近很爱啃，超好吃。而且我们家附近的市场最近就是都会有大量的进货，然后5只才100块，好便宜哦，就狂买，然后回来蒸一蒸就很好吃了。好，我新大姐的酒后，我先跟大家打个招呼哦。首先是他爸爸智深大哥，然后雪诺伊拉塞，然后交通频道先生伊拉塞啊，电先生伊拉塞，晴天伊拉塞，嘿，水果大哥伊拉塞。说到这个，谢谢你们在前2天有到猪猪频道，然后算是一起来跟我们的若乔一起聊天。对，我其实那天真的很开心可以邀请到他，就我觉得各种啦，在今年的3月就是可以开启更多元的台语企划，真的超级开心。对，然后重点是也可以获得就是算是文化部爸爸再次的认同的这些补助，我真的就是各种，虽然说也是忙不过来，可是很谢谢大家在那天共襄盛举，然后不管是抖内的，还是说留下你们想对若乔说的话了，对我们说的话的，都非常的感谢。谢谢你选股大哥，每次都很挺我们，谢谢，跟我们家面线一样，很感谢。然后8月1号先生也拉下来啊，8月1号先生你不是被折断了吗？你怎么还在？吴谦老师也拉下来，吴谦老师的板三清板很像明天生日，对不对？哦。请3清板加持，朱迪卡频道顺遂，然后今年希望真的有机会走个红毯吧。对，我们金曲的红毯，希望真的有机会哦。看一下，接下来是咕咚伊拉塞，牛妈伊拉塞，然后丹亚伊拉塞，水母先生伊拉塞，抹茶马加上伊拉塞，然后马克先生伊拉塞，然后紫金牛伊拉塞，然后可以边啃吗？我觉得我其实啃东西、吃东西的声音，我是觉得 OK， 可是只是我就觉得很想跟你们专心聊天，因为我太单核心了，我觉得我还是吃完好了。被茄子猪偷吃的玉米吗？最近茄子猪很安详的没有被豚妈跟玉米包在一起，对，我现在都会注意它的安危，所以都会注意它是不是每天都在我床上。对，它现在还在我床上，没错。猪猪啃玉米很有梗吗？
毛羽先生いらっしゃい。然后月川さんいらっしゃい。そして次はどれ我看一下下一位哦 ，YF 先生いらっしゃい。然后请问猪猪间有回放，等一下好哦，回放哦，果然又被我就是很安详的扔掉了。谢谢，感谢。然后这不是我的福利手吗？送暖手いらっしゃい，感谢大家。好，我现在应该打到招呼的很平安了。我这个礼拜好想唱歌，好想唱，对，不过又卡了一堆文书工作，为什么？虽然说我们的美丽的4.0的建模其实真的差不多了，好美。我昨天跟小新老师测了一整个下午，为什么我头晕呢？测到头晕其实是因为我不断的晃动我自己的身体，我不断的晃动我自己的头，我不断的要测试一些细节。哇，这次的建模真的把很多细节做得超美，对，大家可以拭目以待我们的4.0要公开的那一刻。不过在那之前呢，我们已经把很台的那个新衣装测试的那个算是那个什么预览图已经做好了。我是预计大概4月底大概放出来啦，新衣装测试，或者是5月初吧。然后看大家要不要填个表单玩一下那个新衣装测试，看你们想画成什么奇怪的样子都可以之类的。新衣装测试也非常感谢吴昕老师，就是帮我们编辑的，我只能说这是史无前例的台，对，到时候让大家稍微满怀这个算是台味喷发的这个视觉观感，对，大家可以期待一下。对，好像都被放置了吗？不好，真的假的？最近有被放置吗？真的假的？我的眼睛自动会放置你这样子吗？不要哭，看样子该女装了，女装应该就不会被我放置了。不好，我教你，下次你就直接打2个字，女装绝对不会被我放置，好不好？对，反正4.0没有，我觉得我4.0，我觉得我4.0有更加精美感的，而且我4.0有杀气哦，你们小心哦，我4.0有杀气哦，比这个还杀哦，比这个还精明干练哦，知道没有？你们给我小心一点，比这个还要杀气，比这个还精明干练，你们要乖哦。然后大礼包，我今天有收到中华邮政寄来的通知信，我一度不想去打开它。我觉得泡泡熊加码的葡萄干跟凤梨罐头应该已经平安到达啦，好可怕！谢谢，非常感谢你们的爱。不好，知道吗？下次要打女装2个字，知道吗？水灵宝贝，感觉今天有不少的工作要做啊！数不尽的委托，数不尽的文书工作，加酒出了吗？很像想变也没办法变想变好像也没办法变。你就瞅了他吧。不是说好要女装了吧？不是吧？没有，哪有？我哪有欺负你？然后最后一句话，猪猪想太多吧？对嘛？是不是？什么我烹绝对是我想太多，我觉得4.0一定会让你觉得很杀气，然后不敢再欺负我了，真的，相信我。对，然后至于今天的工作呢，我只能说尽量能做些什么就做些什么吧。因为我们4.0的建模总算昨天我们跟小新老师真的是从头到尾，然后我们的五官的部分也细做测试完，我们算是建模的部分也算是告一段落了。对，但是就是我们新衣装公开以前呢，还有一些委托嘛，还有一些可能想要更新的，例如片尾啊，然后还有一些什么宣传图啊，叭叭叭的，对，这样啪啪啪啪出去，时间又没了。对，而且真的非常感谢大家用就是非常健康的金流支持猪猪频道。对，委托基本上就是一个非常烧资金的一个行动的一个动作，你们也知道，就啪啪啪的出去，燃烧殆尽。对，谢谢大家。对，我们只是把钱变成了非常非常台味、非常非常下趴的一个形状。对，也请大家跟猪猪一起期待今年度的生日，会有很多很多全新的风貌要献给大家。对，而且就是哇，真的让我想到去年的生日季跟今年生日季
的心情其实是截然不同的。去年生日季我真的好紧张哦，因为去年生日季我们就是要跑大的，就是我们的专辑的募资啊，然后3D 募资，根本不晓得有没有办法成功。然后其实前置作业真的又非常的烧脑，因为你光是那些募资的专案要怎么排，然后周边产品那套组，然后有的没的，就是在募资以前我们就已经跟伊藤先生忙到就是昏天转地吗？突然忘了那个怎么讲。对，然后昏天转地的这个情况下，然后又在很忐忑，不晓得到底大家对于我们这个募资有没有兴趣的这个情况下，对，所以其实去年的生日季跟对比今年其实是非常的忐忑。其实去年在现在的这个心情上是非常忐忑的，对。然后今年度呢，其实也不是说安详啊，而是说啊，去年真的跟大家就是哇，完成了这个很大的一个大目标，我们专辑真的出了，然后我们的3D showcase 真的也完成了，然后大部分的周边大家该收到的都收到了，还有什么还没有还的吗？对，然后辗转你看又是1年了，我的生日季又快到了，然后其实现在是很忙啦，只是会对比就觉得说去年真的很像有很多东西就是被拉着，我必须要去进行，我必须要去前进，因为不去做的话永远不晓得会不会成功。然后好做了，其实我也不知道这算不算成功，只是我觉得至少我们真的把专辑生出来了，我们3D showcase 也托大家的福，我们真的也完成了。是不是成功？我觉得倒不是重点呢，我觉得就是做到了，做到自己觉得踏实了，这样就好了。对，所以可是不可是在什么锤子下讨生存过怎么口播都可以吗？所以对他而言，女装基本上一定是没问题的嘛，对不对？最近万物皆香菜，您有头绪吗？哦，您这个问题问得很好，我实在是也不需要有头绪，因为朱蒂卡其实在2年之前就觉得这个东西绝对有商机，绝对有商机，所以就变成说我的高阶会员料理就是很爱玩香菜梗，然后也谢谢我家的高阶会员都非常非常支持猪猪的高阶料理的部分。对，然后基本上就是前2天也有在表单上面有在跟大家稍微聊聊这部分，然后也很开心。其实我们一直以来的高阶料理都是处在一个非常有保障的情况下，对，所以大家就是一方面我也想让大家知道说，谢谢你们的支持。未来我还有好多很神奇、很奇怪的菜单想做给大家，我们要在2026年持续壮大，持续相爱相杀。至于香菜料理的话，其实我觉得应该也差不多要饱和了啦。对，就是因为碍于就之前也是有一些商家就算是跟风，然后要谈一些档期，所以只是就差这些档期还没出来。然后这些档期的部分，原则上一出现之后，我在想顶多到今年的年底应该就差不多了啦。但是我觉得其实你越是靠近台湾的梗，就像我常在配信讲的，你越是接近台湾文化，这些梗是源源不绝的。所以搞不好香菜归香菜，但是搞不好还有香菜配上什么蹦出其他的滋味。我觉得这个东西就是基本上你就生活在这块土地，你就是有源源不绝的这些点子可以出现。对，这个就是我在高阶料理上面获得的一个很大的心得，这样子。对，这就是预言吗？哎呦，好说好说。我只是觉得台湾料理虽然说很多具代表性的，但是香菜根本的就是一个非常值得拿来作为台湾的一朵植物吗？该怎么讲？因为从以前我就觉得它不应该只是配角，它其实很可以当主角，因为它的味道就很强嘛，它的味道就是好き嫌いが激しいね，就是喜欢很喜欢，不喜欢的不喜欢嘛。对，但是就是因为这样，它就非常独具代表性啊。对，所以我一直觉得它应该是可以拿来当做主角的。然后再加上跟大家就是大玩一些什么香菜啊、猪脚梗之类的，对。然后玩到之后我是觉得顺势台湾的这个文化风多多少少又稍微比起以前还要再被更重视，所以再加上香菜是一个很有话题性的东西啦，所以之后就变成说你拿来加些什么东西，尤其是甜点类的就会很惊悚嘛。然后惊悚之外，其实
又好死不死，我们以前老一辈就很喜欢吃那个香菜冰淇淋，春卷的这个什么这个搭配，基本上小时候吃就觉得无违和啊，所以代表香菜其实是可以跟甜点做一个搭配的。所以就是因为这样，我觉得说除了冰淇淋之外，然后花生糖之外，它还有更多的搭配方法啊。对，大家一起玩嘛，玩嘛，对。啊，最后我跟你们讲啊，我觉得梅子囤积组整个他们的重点一直都是可囤，你知道吗？因为我前两天就是刚好就是又发表单的嘛，每个月都会尊爵不凡的把表单发出去，就是说好，我们这个月谁当家，然后菜单是什么，然后顺便跟大家聊一下，就因为前2天就是刚好有那个算是观众路过询问说关于那个食品什么安全啊什么登录的部分，对，然后我左思右想，其实猪猪早就已经做好那个准备了，但是就是我当下脑子在思考的一个是食安跟我的人身安全，我要选哪一个之类的，所以我脑袋那时候在心里在想说，我可以跟那位观众讲说，没关系，就是其实已经登录了，姐姐已经登录好了，不用担心。但是万一此话一出，他的一生地址就被找到了，对。但是想了一下呢，我决定还是让我的高阶会员知道说，其实啊，你们一直都在很有保障的状况下，然后支持的猪猪哦，因为我就连那个消费者的产品责任险都已经有保好了，对。然后你知道吗？就这些东西，我就想说，还是就是稍稍公告一下我的高阶会员，就只有高阶会员看得到的状况下，然后结果阿崔啊、梅子囤积组他们的重点就是有保险可囤了，可以囤了，我要继续囤了。我说不是，我说亲爱的消费者，你们囤积这个部分可能是领不到保险费的，你们冷静好，就很好笑，你知道吗？真的假的？现在福利交换皮蛋奶茶，等一下，我觉得好像不行，我觉得好像没有不行我一直觉得皮蛋它奶味很重，我觉得皮蛋奶茶一定是好喝的东西，趴趴熊绝对可以，好不好？趴熊，你下次什么时候当家？那香菜凤梨论香菜葡萄干也能玩，万物皆可香菜啦，万物皆可香菜。所以其实未来我其实在我的频道，我也觉得说，其实我的频道的高阶会员的回馈，还有我们的本土美食，其实在去年开始已经变成了一个算是很重要的内梗之一了，所以我也有在就高阶会员的这个表单上面有直接跟大家讲说，我很感谢大家一路以来的信任，对，所以其实这个信任我一直很保护，对，我非常非常的保护，也就是说，其实食品的登录以及那个什么产品责任险的部分，其实猪猪早就处理好了，对，但是要直接跟你们说嘛，那个时候我是觉得选择先低调，是因为我就是在人身安全跟食安上面，我在想说，我讲也不是，不讲也不是的状况下，但之后我就坦然了，我觉得说，因为其实现在 VTuber 的风气越来越开放的状况下，我宁愿让大家知道说，你们是很安全有保障的情形下在支持着我，对。那至于就是早不早，我倒觉得，如果哪一天真的沿着那个地址碰到了朱蒂卡，其实我觉得我也会就聊天吧，不然其实也不用逃啊。对啊，而且其实我一直觉得这些东西是很正当的，所以我也觉得也不用去抢啦。对对对，那重点是我希望大家可以更安心的继续支持我的频道，对，然后重点是不要囤啊！为什么？就重点每次都会囤回去，你知道吗？那姐姐香菜台语是不是 NC 嘛？对啊，香菜的台语就是 NC 齁。那葡萄干做主角，你不要葡萄干不行，葡萄干不是葡萄干，很多国家都有，它并不仅只有台湾有。那香菜，台湾的香菜就是特别的，对，台湾香菜绝对是特别的。葡萄干不行，有股票推荐吗？还是只有高阶会员有啊？股票哦，哇，股票，我们家高阶会员反而比我还懂股票哎，对，股票推荐哦，哇，各位线上的面线哥哥们，
股票就比较没办法哎，对，因为我完全没有概念哎，但是高阶会员如果有兴趣的话，就欢迎加入，谢谢。皮蛋加奶茶是一种大蜜汁，我觉得绝对好喝啦。然后达雅是，然后我一会儿听到什么干嘛？什么被正式囤啦？好，就是不要再囤了。我昨天其实因为保险业务也是那个特妈很好的姐妹嘛，然后其实我昨天还真的就很俏皮的说，阿姨，要是那些消费者自己囤了，然后出事了怎么办？然后他还很认真的回答我，你可能要宣导一下消费者，尽量不要囤积这些食品，毕竟食品尽量要在就是安全的范围内把它使用结束。那这样子的话，就是可能基本上在这个保险方面呢，或许是没有办法做理赔的，你可能要稍微通知他们一下的。我说阿姨你不用紧张，对，他们只是嘴炮。可以不要这样吓我的保险业务员吗？皮蛋那一场，你都打成这样。等一下，我觉得皮蛋奶茶会好喝或者是皮蛋奶茶粥啊，我觉得一定可以我觉得它基本上奶味是很重的东西。看吴谦老师跟吴谦老师，这个就是成立公司吧。其实基本上我跟你们讲，现在因为你要登记那些东西，现在已经可以用个人的名义去登记了。基本上就是现在，因为有很多在网络上面卖这些烘焙的这些，算是你要说业者嘛，或者是只是兼职的一些学生族群，或者是妈妈族群，其实是越来越多的状况下，那食品登录的部分呢，其实现在也是可以分为公司行号或者是个人的部分了。对，那其实那些东西去查就有。对，那基本上其实如果有心的话啦，要经营的话，我是觉得还是去等，对，去登一下是可能是会比较好的。对，只是就是，其实我在我经营高阶会员的时候，我就有在思考这件事情，就是当时只是个回馈，要登吗？可是登上去的话，住址一查就有，要登吗？这样子，但最后我还是选择登，对，我还是选择登。对，我觉得这是一个责任啊，对，就是回馈归回馈，贩卖归贩卖，但是基本上大家因为信任我，然后继续用高阶会员来支持猪猪，所以我还是决定要登，然后登了之后呢，基本上就会跟那个什么消费者的产品责任险绑在一块。那消费者产品责任险其实基本上各家的算是保险公司都有推啦，可以就是货比3家之类的。那我们家其实基本上因为也跟保险阿姨认识太久了，也不算人情压力啊，就觉得好，反正阿姨应该是不会跟我乱来，只是可能会常常被我问一些奇怪的问题。我们家消费者又是怎样之类的，对，所以大概是这样。所以我觉得任何事情做足准备，这样就好。因为接下来我还有好多的料理想要好好的做一个推广，然后跟我们家亲爱的面线相爱相杀。对，上不是很绿阿姨店草，那大伙都那么认真囤嘛，就让我吃坏肚子，有也不是。很像我有问他说吃坏肚子要先采样，如果里面就是朱迪卡里面成分有怪怪的成分，然后这样就成立了这样子。好啦，不要囤啦，就算有保险也不要囤啦，你们很奇怪好啊，大概是这样子然后基本上就是，其实我觉得反而啦，跟大家讲了之后，我的心情是更踏实的。对，因为我觉得说，果然还是好好的保护我自己的频道，以及保护大家，是让我觉得最踏实的事情。至于找不找到，我觉得那算是另外一回事了。因为未来，我觉得我的经营面应该也是会渐渐的变成说，有一些，例如像 V-Stage 演唱会这一类的东西，我倒觉得其实它是一个怎么讲？可以让 V 圈更加多元的一个方式。对，所以我觉得其实我宁愿大家是在安全的情况下被保护着，那我自己也是，对，大概是这种情况。然后那一份绝对留给未来的孙子吃啊！好，武谦老师，对，我都有看到大家那个填单，然后给我的回馈，其实我都很开心。总之就是谢谢你们的支持，这样子。
基隆的办公室能借人地址登记的，我那种老板窗的时候跟那种登记的，对。但是其实我是觉得说，因为这个地址牵连着的，就是说，我是在哪里做的之类的，所以我觉得那一切就是诚实，对我就是一个太过诚实的猪，是什么才有那种腌萝卜吃？腌萝卜好辣哦！你们真的想吃吗？可是不行啊！等下你们的腌萝卜，我是不是出去之后你们又要开始囤了？而且如果你们选择腌萝卜，对我而言其实是 助かる。为什么？因为腌萝卜的成本是相对算是比较低的。对，那其实当然是皆大欢喜啊，就是大家想吃腌萝卜好啊，然后我就大量做，然后基本上出去也是很方便的状况。对，只是就是会变成你们就开始囤积了啊！我要开始囤积，救命！救命！哦，好啦，我再问一下吴森老师跟吴森老师，看是不是真的其中一个月，我们真的复刻一下我们的腌萝卜好不好？对，因为其实我觉得夏天快到了，腌萝卜我自己也有点怀念。对，就是大量的做起来，我冰在我冰箱，然后也是可以时不时拿出来配一下吃一下这样。哦，腌大头菜，想吃辣菜脯，朱迪卡还没涉猎，我可能要去看一下菜单、食谱之类的，对，之类的。好啦，哎呦，等一下，等等，我看看，要2点了，等一下，我乖乖的，等一下，我看一下，我今天是要工作的，我今天真的很乖，等一下，我看一下工作讯息，对不起，我又被追杀了。好，这样子算是一种囤积吗？对，因为我的会员们都说，既然我的推是囤足机，还敢不囤积呀？什么东西？哦，反正有很多梗都是我真的是追不上我们家面线的思维，我追不上。对，我在他们面前永远就是那个最疯的那个，我没有办法。无敌的猪猪，相信猪猪吗？谢谢，我也希望我今年可以吃无敌星星。对，我希望今年可以有更多的里程碑去走。跟我们讲话也是一种工作吗？服务粉丝的，我觉得跟你们讲话算蛮双赢的因为就大家生活压力都很大嘛，这样哦，生活压力超大，爆干大，然后过来讲干话，然后双赢这样。辣菜脯这个不难吗？所以就炒一炒，包一包是这样子吗？那我们先从我们家传腌萝卜开始好了。好了，我先问吴昕老师，看4月份好不好？4月份或者是5月份的部分，吴昕老师5月份，吴昕老师5月份就这么刚好然后晨晨伊拉夏，出鸡懂了，真的给你请不要忘记了有，今年有没有错？对，有今年，吴昕老师给我还蛮多建议的，但是重点是那个对，有啦，会啦，对，而且我觉得我应该生活这么忙，可能也对，就只能那样子，没错。然后是学国大哥刚刚有看到你，对，然后也谢谢前2天就是有跟面线一起在猪猪的算是跟洛乔的访谈上面，然后算是大的支持，真的非常感谢。我没有忘记，我没有忘记，应该就是那个，对，我应该是就是那个，我想应该就是那个，有啦，我到目前为止都有做到，我很乖，对啊，再配到炒一炒就好了，这样子。好，就是我不要把它想得太难，这样。不要从菜脯自制开始。对，我其实想的是从菜脯自制，我想说天哪，菜脯自制我真的完全不会对，但是如果只是买现成的菜脯回来炒，其实真的算蛮简单的。然后夜夜伊拉塞，欢迎来到德迪盖边的。然后黑夜，欢迎来到德迪盖边的。不要画圈圈啊，就。对，我觉得我应该有记得。对，因为今年我听老师说，就是会有很多那个嘛，很多那个状况下就乖乖的，
就乖乖的这样子，对，就只能乖，这样子对不对？我这样说，我觉得我应该没有记错，就只能乖，对啊，就只能就乖，对，因为太多那个了，然后我们就乖一点，就这样。我应该没有会议错啊，对不对？从萝卜开始种起，你看，我记得现在是萝卜收成的季节了。如果要从萝卜开始种起的话，不好意思，我觉得可能我们这个腌萝卜大概要等到今年年底哦。我记得现在是萝卜收成的季节，已经要到尾了，对不对？从菜脯自制的话，至少要花好几天，没有错。但是，其实我真的对食材太有兴趣了。我觉得，我即使菜脯自制真的是很麻烦，但是我真的还蛮有兴趣的。就是因为太贪吃，然后真的也很喜欢去做料理，对，然后结果把这个兴趣带来我的频道，就不晓得为什么被玩成这样。谢谢大家，对，好啦，总之也谢谢大家的信任啊，对，因为基本上就是我觉得有帮大家先做好准备，真的太好了，真的是最正确的决定，对，因为不管是回馈还是贩卖，我觉得我能做的就是让大家安全，对，也让我的频道安全，这样子，对，这样子都做到了，我们可以尽情的继续相爱相杀，因为还要晒干要花蛮久的时间，对，而且讲到晒干，其实我自己也很喜欢那个花椰菜干跟那个高丽菜干，那个像讲起来想起来这个口水会直流，你知道吗？其实我超爱吃客家菜的，对，客家菜都有很多那种高丽菜干啊，或者是花椰菜干啊，炒的酸酸辣辣，真的很好吃，超级好吃。好了，不能再聊天了，我觉得我还是工作吧，我的天哪！然后，我想一下还有什么后事要交代的。好，专辑的实体预购时间的话，因为大宝是这2天也是被追杀，那我们总之是4月份应该是有机会可以让各位预购了专辑的部分。然后在那之前呢，很开心，就是祭图的工作伙伴们，就是 Eric 老师、雨瑶爸爸啦，Eric 老师的大力相助，还有就是阿欧小天使，就是帮猪猪上架就是卖场的部分。未来猪猪的周边，基本上就是都是委托四季图那边替猪猪做一个算是出货跟包装的部分。好，我想说就是可能未来就固定都在那个平台，那之后才不会非常的频乱。对，而且我真的这次出货给他们上架真的也是很赶，我一直记得我的一卡通还有，然后结果刚刚阿欧就密猪猪说，猪猪我没有看到一卡通我说那我记错了，对不起，那应该只是他悠悠卡，我还以为还有反正一切都是好忙碌，然后其实我连点货都没时间点货，就快点把那个我们的剩下的周边快点寄给阿欧，对，就每天都不知道在忙什么的状况下，小农逼吃本。对，我回去那个阿公阿妈家种田，好像也不是不行啊。反正做 VTuber 根本就没有那种地域上面的限制，你知道吗？因为我阿公阿妈以前就真的是种田的，对，但现在还没办法啦。对，只是我觉得未来的这条路上应该还有很多很多不一样的发展跟呈现的状况。对，我觉得美食这一块是我最想继续研究下去的。对，那总之呢，就是现在可以更安全安心的继续制作下去。那未来会不会发展成真的是以美食去做个主轴，搞不好也是有可能嘛。对，那我觉得我们就继续努力总之先把今年的这些目标先做好。对，然后我们的美食看要发展成什么样的一个状况，我们可以再来讨论这样。哈基玛桑，我谢谢你的疯狂假面朱迪卡，它已经成为了我就是可能这1-2天我的周边卖场上架的那个棉花娃的其中一张宣传图。我们最后3只，对，我觉得光是看到那张宣传图应该有机会快点秒杀，谢谢大家。重点是 VTuber 也没什么不好啊，
一些回归自然，对不对？对，而且重点是都有得吃哎，而且还可以跟大家开那个什么农业杂谈哦，然后还有一些什么各种食材杂谈系分享啊，讲不完啦，对，太多了。然后蓝上谁叫你拿下来？哈吉玛莎，你居然这么开心是吗？我谢谢你哦，哈吉玛莎。好啦，谢谢你们。就大家就是前2天我在DC 有跟大家问说有没有那种比较蛮多梗的，就是看大家有什么那种棉花娃的梗的照片都丢上来就对了。对，感谢你各位哈。看到宣传图，我觉得比原本的有趣吗？我也这么觉得，武谦老师，我觉得看到那张宣传图大概有机会秒杀，谢谢。好啦，那这次的周边的卖场基本上就是零星的，算是剩下的这些周边呢出清之外，然后还有就是我一直还没有上架通贩的那个什么立牌、悠游卡，还有那个金属书签的部分。对，那这些东西基本上我卖完就是真的不复刻了，因为其中里面我们这次的卖场里面其实是有包含那个什么我们的饮料提杯，那个是复刻版、嘲讽版的饮料提杯，还有我们75C 的手拿灯也是复刻，只剩最后2只。对，那还有剩下就是待会啦，如果已经上架的话，应该是还没有，我看一下。总之这2天上架的这个卖场的部分哈，如果大家看到那些商品基本上就是没有了，就是没有了，所以大家可以尽可能快点把握起来。对，因为未来我还有好多新的商品想要跟大家在一起收藏，一起相爱相杀的吼。然后麻烦你拉塞哦，迪卡，嗨， long time no see 啊，我看得懂哎，你跟我讲好久不见，嗨迪卡，安内对不对？我看得懂哎，我的英文还有点进步。好了，我觉得我先工作，然后最后就是右下角的罢工3枪到底是谁？罢工3枪，好，不管有没有罢工。谢谢你们一直用健康的金流支持着猪猪频道，还有我们的美食，对，然后不嫌弃的话，请各位继续用健康的金流继续支持着猪猪的营运吧，对，因为毕竟我们这条路什么都是资本，更加多的资本，对，所以你们愿意用你们的资本、你们的资金支撑着这只猪，真的非常非常的感谢。不嫌弃的话，未来也继续用健康的金流支持这只猪猪哦。然后比如说周边嘟雪糕要怎么做啊？我的英文很棒，对武谦老师，我的英文很棒。星辰你拉塞，嘟雪糕要怎么做啊？嘟雪糕的虾会，嘟雪糕是虾会，嘟雪糕，这是什么东西？嘟雪糕是虾会。我觉得大家一定太久没听嘟嘟嘟了，你们可以现在再去把嘟嘟嘟听100次，谢谢。好哦 ，OK， 时间来到了2点08分。好，我先快点，我再接下来要整理的是这一项委托的一些细节，该从何整理起？等一下哦，什么做出来就很嘟啦。这样是不是呢？郑州猪血糕，不过猪血糕其实做起来真的不容易耶，做起来真的，对我现在对于猪血糕我还不敢尝试，因为它那个感觉那真的要，感觉真的要到很专业的厨房。对，猪血糕，好来，接下来猪猪要乖乖工作一下哦。因为我要来整理一个不是那么容易整理的东西，不过呢，在那之前，对了，不嫌弃的话，我们已经来到了3月27号了。好，虽然说想要工作，但是还有好多事情，这个再宣传一下，我就真的要去工作了。就是除了你各位尊爵不凡的这些高阶会员们，一直都有受到。就是不管是食品营业登记的保障，还有就是产品责任险的保障之外呢，来本频道呢，那个在哪里？太多了，
本频道呢也很开心，在今年又再次受到了文化部爸爸的补助，对，是一个株式会社，我们今年获得了文化部这个语言友善环境及创作应用与推广补助的部分。那这个补助呢，来，我们就是直接想要回馈于您各位尊爵不凡的面线们，来，现在呢只要加入150块这个台湾话猪主员汇集以上的你各位，每个月都会有独家的好礼寄到您的府上哦，真的哦，因为我们这一档是麻烦伊藤先生替我们印制以及出货，对，所以伊藤先生这几个月都很干，但整理名单是由朱蒂卡帮忙整理过去给伊藤先生啦，对，毕竟高阶会员呢有享有就是免填单的这个算是其中一个小小的福利，那所以说想要获得我们这6个月的独家礼物的话，欢迎现在就加入我们150块的台湾话猪主员的这个资格。那如果说您刚好已经是300块的组长，或者是600块的从高经理人，甚至是我们最高级的盟总们，3200、3800的盟星以及我们的仪式组，都已经获得这样子的一个优惠。应该说不要说优惠啦，这个的一个福利吗？而且我们的高阶会员还更享有就是免填单的福利，因为是由朱蒂卡替你们填单就好。对，那么我们的小礼物的部分，再一次开给大家，我们3月份的小礼物大概过2天就要做结单了哈，因为伊藤先生马上要马不停蹄的替我们快点出货了。来，3月份是跟推是啥会？就是明信片啦。好，3月份用这个新换卡印制的。春分风格、木下风格朱蒂卡明信片的这个部分我们差不多已经要到尾声了，因为已经到3月27号了。那我们这些表单就是统计到3月31号的晚上11点59分为止。对，只要还在3月份，基本上您加入跟填单基本上都还来得及。对，但是我们就只认表单不认我们 YT 后台，因为有一些我们高阶会员真的就是他们真的是纯支持，因为他们就可能比较重视自己的个资，所以真的有一位我的高阶会员就从头到尾真的是纯支持，然后他的个资一直都很神秘，然后他有特别跟我讲说猪猪没关系，这一档他也是纯支持。对，所以我们还是以表单为主，我们不以后台为主。那请大家记得加入了想要领礼物一定要去填表单，表单的部分其实就在我们社群有权限的，只要您加入150块的这个算是猪主员以上的话，你一定有权限可以看得到我们的表单，好不好？大概是这样子，对大概是这样。好 OK， 然后然后4月份的那个小礼物，其实猪猪也已经看到了，是猪猪神官帽 Q 版造型的算是 IG 风格小卡片，对，也可以跟大家预告一下，都很可爱。对，也谢谢你们的支持，不嫌弃的话继续支持下去大概是这样子。看一下好，我还有应该没什么后事要交代了。好，我乖乖的，我觉得我还是快点先工作好了，因为接下来我们生日季快到了，好多东西要忙。好，来吧，我要来开。好，我觉得我这个开文件来整理好了。我要来整理一个连我自己都不晓得该怎么整理的东西。它这个东西基本上其实就是场景的部分，对，是，但是猪猪想要的场景基本上又太台味，所以我有蛮多东西要先做一个搜集的。好。大家工作也加油哦！
为什么没办法打中文？哦，干嘛不给我打中文？哦不，等一下哦。哦啊，好有可以打中文了，都出来了。有了有了，我刚不晓得为什么文件整个卡住。OK，好。哎，太棒了！我之前把那个图存去哪里？啊，完蛋了！我的图在哪里？
我连答案都是什么都忘记了，这很出猪，好哦。有空该整理电脑了，可是神灵宝贝如果一直都没空呢？这个空这个东西很像猪猪不曾拥有，就跟我的棚一样不曾拥有。怪声工作台嘛，可以是这样子说哦，汉迪先生。哦，快速存取吗？我看一下，为什么我们这边的女生都比猪猪还要会整理？好厉害！哦。我觉得格式化我应该会崩溃。其实有时候切头设资料就要把哦，所以我知道现在就是某一天把那个水灵宝贝从他的家绑架过来我的电脑旁边，应该就可以获得整理的这个过程以及成果是这样子吗？好，就是与其整理我们不如先绑架，比较有效率，你们说是不是？直接绑架比较快，这样。可是晨晨，我跟你讲，那并不是近期打开的，那个是去年啊，我想一下哦，去年我们3D showcase 还不晓得有没有办法成功的时候，那个时候我委托那个翰林老师绘制的那些草稿去哪里了啊？对，我觉得与其整理，我们先进行绑架这个动作，非常的高效率，你们不觉得吗？先绑架过来，对，然后可能就是把那个，我们不要说便当，我们让水灵宝贝吃好一点，把好丹汉堡5个套餐，好放在我的电脑旁边，好让水灵宝贝可以边享用边整理，好过一会儿就那个可能套餐吃不完，但至少我可以获得非常非常干净的资料夹，这样子。我想一下哦，我甚至在想说，我是不是真的要我要的场景到底是什么？因为太多台式的场景了，怎么样的场景才是朱迪卡要的嘞？我想一下，台湾风格的场景，而且要在室内的话，找一些在室内的台湾风格场景好了。那三合院阿公阿嬷家好像也不是不行这好。
下去吗？为什么一讲到绑架，我们汤包哥就出现了？来，大高手鬼谷没放一圈不许走，没有错。水灵宝贝，找那个魔石子地板啊。对。不过我的场景也不能在厕所开台嘛，对不对？在厕所开台。哦，客厅进去是神明厅哎，好像哦，这个很台，这个很台。然后那个神明上面是天蓬元帅，这样不是不行的，这样不是不行的，谁爸爸伊拉塞？哦，对耶，神明厅哦。好，我先把我的需求写下来，然后可能太抬了，我不晓得会不会找不到老师愿意帮我接洽这样子。哦，这个太抬了，我不想画。哇，那种大理石跟实木椅子，好，我现在需要的是一些参考图，我看一下，我找看看。哦，看起来哦。燃烧神教啊，你来多，感谢升级，并行咱台湾话组组员哦，台湾为低中完，对我应该没有再念错了。对，谢谢，记得填单到燃烧神教。三合院中间的榕树很像啊，哈哈哈！而且我跟你讲，有些家里面有那个很大的那个榕树的树干，好想这样子玩哦，但这样会不会太过啊 ？OK， 好，谢谢。贴 DC， 如果你们有觉得不错的参考图，你们就丢 DC 没有关系的。然后还有个茶具组，然后对，给贴钱是吗？看一下哦。谢谢吴谦老师，谢谢吴谦老师。哇，富丽堂皇。感谢，快把它先存起来哦。还有看一下，其实，好，当然我有找到很多板德的场景，但是我觉得，我可能还是比较倾向找室内的。谢谢大家陪猪猪找哦，因为我刚好其实就是在思考说，
哦，要来委托一个专属于猪猪台台的场景。那这个场景可能稍微要做一些资料收集哈。哦，还有那个啊，海棠花的那个玻璃有没有？那个我觉得也是一定要做上去的。台湾为室内就只能是那个了吧？彩色阿公的裸女墙壁瓷砖，彩色石头浴缸基本上非常具代表性。对，不过就是露出来一点点应该是没关系，只是那可能就会做的还蛮细的，因为就代表我在厕所跟大家配戏呢，哇靠，超酷的。哦，哎，有降落吗？啊，欢迎来到猪猪的频道，请问啊，不好意思，请问是哪一位的降落呢？很开心你们的降落啊！你好，我看一下哦，是有奶丝吗？啊，伊拉塞，欢迎来到的迪卡频道，我们一起热烈的欢迎有奶丝的降落。谢谢你愿意选择猪猪频道的降落，真的非常非常的开心。对，然后猪猪频道呢，基本上就是一个非常非常台味十足的频道。对，所以你看到我的场景，还有就是复古电视，后面还有就是那个台湾特有的大花牌之类的，就是在猪猪频道很容易看到这些非常富有绝无仅有的这些场景，还有就是跑马灯、株式会社什么之类的，好吧？我是致力于推广台湾文化以及台语歌曲，还有很多台湾美食的迪卡屯猪鸡猪迪卡。谢谢你们今天的降落，也很开心认识你们，然后很开心今天我又还是愿意选择猪猪频道的降落，不晓得有没有收到猪猪给您的大大的扳手了呢？对，可以确认一下哦。降落，从你的，哎呀。但是好，这个是好盛虹，依旧是没有被盗账号的盛虹。OK， 海棠花玻璃就会让我们想到修理玻璃，修理糖门，对，这个也是从小听到大没有错。我觉得海棠花玻璃这次也是我一定要放进去。还有海棠花玻璃之外，不晓得你们知不知道阿嬷家或者是现在还保有那种以前古式建筑气息的那些房子，它那个海棠花玻璃，它会配有那种很漂亮的铁窗。那个铁窗基本上我小时候看就不以为意，因为就觉得就阿嬷家嘛，在台湾到处都看得到。然后长大才发现它真的是宝藏它真的很好看，那些风格反而越来越少了。哦，有的吗？啊，谢谢有奶师，有收到就好了。对，不嫌弃的话，就也欢迎中午、下午的时候，平常日都可以来找猪猪玩。对，因为猪猪其实建红这时候晚上也不开台，对，所以我很开心这个时间可以看到你的降落，然后也感谢小红楼的降落，还有子野先生，我们还有帅哥降落，很棒，帅哥的降落，还有乌萨的降落，以及これがつくよみ、すごいね、つくよみさん。つくよみさんは神様じゃん。つくよみさん，哇，阅读我们这边有神明降落，对，谢谢你们的降落。然后这位是我看一下，有节才是俄罗斯不是俄罗斯母系
对不起，我不知道有没有阅读障碍。总之，你的账号虽然长长的，但是谢谢你的降落。对，花窗日式。好，讲到这个，就是涉及到我们牛妈的专业了。我们牛妈非常的厉害，刚到那种简单明了一般铁窗日式，这种铁窗吗？那个超难清，我知道，而且它在某个角度还会跟你弯来弯去，有没有？就是那个铁窗，现在在台湾，我觉得反而很少见了。那个东西超好看的，我现在只要有机会回阿嬷家，我都会去寻宝。再加上天花板装个什么八卦招，牛妈你真的很涉猎哦，牛妈你很涉猎哦，牛妈你要不要接我的案子？反正你都这么熟了，我的场景交给你好了啦。哦。就是这个啊，我快点收集一下，谢谢你们。我觉得跟你们聊起来，我更有概念了。我觉得我更有概念了。然后我现在在忙什么呢？其实猪猪是在忙，就是说接下来我们会有新一装配信的这个状况下，然后我想要制作一个专属于朱迪卡频道的一个场景，它很台，它非常的台，对，就是有各式各样的台湾味以及浓浓的台湾复古味道这样子。然后啊。随着大家的降落，这里也稍微跟大家宣传一下。那我们除了在去年的台语专辑制作的这个部分很开心可以获得我们文化部爸爸的加持之外呢，我们在今年3月份也正式的又受到了我们台湾这个我差点讲成台湾部爸爸，对不起，我们又再次获得了台湾文化部爸爸，不是台湾部，对不起，台湾文化部爸爸的加持，获得了这个语言友善环境以及创作应用及推广的补助。那这个补助呢，我们团队希望可以就是很实际的回馈在我们的算是会员手上。那即日起，只要你就是加入我们台湾话猪主员这个会籍呢，基本上是150块。那150块以上的会籍们，基本上也确定一定收得到啦。对，那不管说您是想从75块升级上来150块，还是说你本身就已经是150块以上的会籍了哈，那基本上就已经是确定可以获得我们每6个月替各位准备的小礼物哦。那这个小礼物基本上也就是文化部爸爸的加码。那3月份给大家看一下。我们非常非常漂亮的这个朱迪卡风格的木下风格的，对，非常老舍朱迪卡风格的木下风格的这个更是春分风格的，对，各种风格。接着跟推啦，明信片，这个明信片的部分，那这个明信片基本上在我们3月份的大家的表单如果填完之后呢，猪猪会统一把这个名单全部都给我们的算合作伙伴伊藤先生那边，请他出货。好，也就是说。如果您确定已经加入150块的这个会籍的话，那您要怎么收到呢？对，那就是基本上您到我们的社群，我们的置顶连结上面就会有个社群的连结，点下去，只要您符合您150块以上的资格的话，你一定看得到我们在社群上面贴的这个表单的连结。那表单，请各位务必想要收到，一定要填一下。对，因为不见得每一个会员都会想收到，或者有些会员他真的不方便去收这些东西的话，他就可以选择不填。好，这就看大家的自由，也没有关系。好，主要我们就是认表单，不认我 YT 后台。好，我们是认表单的，因为表单上面才有办法知道说您的住家、手机大名，我们要怎么寄给您这样子。好，大概是这样子，大家可以参考一下。谢谢你们的降落，也顺便跟大家稍微宣传一下，我们从3月开始，陆续除了就是文化部爸爸加码的这个小礼物之外呢，我们还有很多很多台湾台语非常本土的企划要献给大家。像是前2天我们有邀请到非常厉害的台语诗人进过总统府的哦，我们的若乔的那段访谈，我真的觉得也欢迎大家可以去补档一下。你们可以从他的只字片语上面知道台语真的很美，若乔真的把台语诠释的好美好美。对，欢迎大家可以去补档一下我们礼拜3的访谈的部分哦，算是这样子。好，总之谢谢你们，那我先把这个先关起来一下，然后我真的很开心看到你们的降落然后也请大家记得吃饭然后我追一下聊天室哦。你读文唱的，读文，等一下，铁花上人家贵又不好折了，的确是贵啦，真的贵，很多老古董人看到下一代或下一代都不知道是什么了，的确是这样子呢。然后不愧是妈妈，没错，就要带，要放一堆葫芦了吗？这个葫芦哦，我们家还真的有哎。小欧经理来下，然后你好，午安，欢迎来的
欢迎来到迪卡海边的风水师算是台湾特色吗？我换一个武谦老师在那边，就是随时在帮我那个净化我的场域这样子嘛。武谦老师这样子，瘦子酷优米桑，那他背景吓一跳吗？对，学姐，来，我们后面这个花圈的背景的那个制作本人，我们的学姐出现了。对，我现在要把我自己缩小，这样大家才，我像缩的太，对不起，我把自己缩太旁边了，大家可以看一下哦。虽然说我的头被挡到了，不好意思，我的头被挡到了，等一下，莫刷给哪？好，这样大家应该看到我的头，大家可以看一下我们中间的这个花圈，这个是我们的这个学姐，卡高基麦的学姐啦，最后离开哈，公主屯主机圣诞千秋专辑大卖，岁月静好。手作也就是去年我们就是专辑发行的时候，我们学姐做给我的，对，然后这个别具台湾味浓厚的这个花圈还是花牌之类都可以，对，像就供奉在我的房间。然后大家不用担心，它其实不巨大，它这是很小巧的摆饰，对，它是非常小巧的摆饰。不加会员，只加绿界会员也看得到表单吗？这个你倒是不用担心了，因为会员基本上会加绿界的高阶会员的话，一定是我的就是高阶会员嘛，对，因为我其他的会籍就没有开绿界。那这里呢，我是有提供我的高阶会员一个福利，就是说，不管是 YT 的高阶会员还是绿界的高阶会员，您都不需要去填表单，对，表单交给猪猪就对了。对，所以我的高阶会员是不用填单的，对，他们享有不用填单的这个福利，所以基本上加入我的绿界会员的你各位尊爵不凡的大佬们除了享用猪猪的美味点心回馈之外，还可以不填单，超爽，好不好？对，欢迎大家可以参考一下，即刻加入朱迪卡高阶会员，谢谢。大概是这样子，对，浓浓的台味，对所以我最近就是有工作台或者是一些杂谈，我都会把它摆出来啦，跟大家分享台到不行的这个花牌。谢谢这个学姐，感谢刚下单的学姐对，好，那么接下来呢，我们快点来继续来思考一下，我们非常台湾味的，除了这个窗户，还有想一下，看一下，还有什么呢？谢谢你们呢，我原本其实是想要把去年不应该是今年我们不是才完成了就是4周年的3D showcase 的这个表演嘛，然后里面的场景呢，其实那个时候翰林老师跟魏忠诚老师在设计的时候，他都有给我草稿，我原本想说我是不是按照他们的草稿然后做一个印象上的发想，但是我现在想一想也不对，就是我还是希望可以找一个就是室内的场景的参考，毕竟不管是电子画册还是板德的那些场景，好像都是比较佛室外啦，对，所以跟大家聊一聊，果然比较会有点子出现。看一下而且对大家而言所谓的台湾场景，你们会想到什么比较别具代表味的台湾场景，而且是室内的话，对，其实我觉得这个问题的话，其实我们身边有很多的一些家居饰品，其实就已经很符合了，但是我觉得很多时候就是因为我们太习惯了，所以没有察觉到，但是那些东西反而是日本人或者是外国人特别喜欢来台湾寻宝的一些，例如像海棠花的这些饰品，或者是海棠花玻璃的一些算是贴纸之类的他们真的会特别过来买。我现在就在寻找这些比较具台湾代表性的这些场景，还有一些风格，然后快点整理起来。我想要委托一个属于猪猪独一无二的一个背景的部分，先收集起来。不知道我会不会太抬，就说没有老师想画。猪猪，你这场景太抬了，画不出来，我不要画。对不起，太抬了，这样。就是我们资料是收集得到，但是很担心没有老师想画。朱迪卡觉得寂寞，没有老师想画。可是我对于神明厅这个部分，我真的觉得还不错有室内的神明厅之类的。
看一下其实台湾味的东西真的，其实找下来真的好多好多。接下来我看一下，而且其实这些很复古的这些场景，然后还有这些很复古风格的这些元素嘛，我其实在南台湾这边啦，看到越来越多店家或者是餐厅，他们渐渐愿意去采用这些很复古很台式的这些元素，而且是真的好看的，对，装潢起来是真的很好看。三合院公庙也可以，对，其实知道还愿我知道，但是我不敢玩我连图都不敢找，他那个真的对非常台湾风格没错，可是我不敢找他的图我真的太胆小了。我跟你讲，我现在找下去，我1个月不敢睡觉。你们谁要陪我睡觉？不敢睡觉，没有人要陪我睡觉，好可怜哦，就觉得很不划算，干脆是不要找，好可怕哦。因为我是真的是非常胆小就看一眼我就不敢睡觉。mini 打台湾谢谢牛妈，谢谢牛妈，感谢牛妈，真的是很会运用 AI， 很厉害。那找没有？好，可以，小林宝贝，如果没有恐怖画面的话，等一下，盛红怪怪的，你怎么会把你变成不要？我为什么就是为了要收集台湾场景，然后还要自己被吓到，然后不敢睡觉，然后还要花钱去收集哪一下？哇靠！你们还给我一条龙的服务这样子，对吼，要不然就是这样好了。我就是先后顺序是这样子，因为我电脑就是缺人整理嘛，那我就先进行一个绑架的动作。我先进行一个把水灵绑架过来的动作之后呢，对，然后我们再跟水灵一起研究这个台湾式的场景。那这时候如果不小心把这个还愿的这个场景不小心恐怖的画面出来了这个也没有问题啦，因为反正水灵会被绑在这边暂时会被绑在这边整理我的资料的这个部分，然后每天单吃到怕的这个状况下，很像还蛮双赢的，对不对？没有啦，我真的不敢玩恐怖游戏，我不敢，我就连力气都不敢，因为我知道你们达得到，然后一旦达到了，我觉得我的生活会无法自理，真的，我的胆子真的是我不知道怎么形容的小，我不知道，就是很小，对，所以我完全不敢立那些旗，对，以前用脚踩的裁缝车有，这个好像也可以，为了工作。我觉得我可以唱歌跟你们聊天，然后制作高阶会员料理，我就很开心了。不怕恐游，水灵宝贝，为什么你不怕？你好猛哦！你好猛哦，水灵，你怎么这么猛？你超猛的。对不起，我在讲什么？不好意思，对，就是我们家扳手非常的猛，就这样子，姐姐感到欣慰。然后我刚刚聊到哪里了？还愿会3D， 但是3D 晕是不是？我觉得我也会我觉得我的3D 就让我觉得很晕啊。我说的是那个神官帽真的很大很晃，真的很晕，你知道吗？真的很晕。你们应该知道我在讲什么。对，就是 3D 的神官帽，又大又晃。谢谢牛妈，我的手，牛妈真的是把我们的这个 AI 就是玩到另外一个境界了，牛妈真的是太感谢了，不错我就是要这么台的东西，不错我给大家看一下我们牛妈生成的，对，这个台湾绝无仅有的东西，看一下，生成去哪里了？在这里，对不起，
是，你恰个有新猪白呀呢？那的新猪白呀，我们朱氏会社的新猪白呀有无？朱氏家族新猪白呀，这个风格的还不错所以说我这个算是比较像是在客厅跟你们开台，对不对？对，我在客厅跟你各位开台。我每天都不在我自己房间唱歌，我都在客厅唱歌给你们听，然后还被那个邻居出比给别投诉这样子。萌萌的，我们水莲号有神明在顾，妥妥的吗？谢谢。对，好猛啊！我觉得这个不错这个方向，对，太好了，牛妈。你们真的哇，你们真的比 AI 还像 AI， 你们是我的生成式 AI。对不起啊，我太习惯土法炼钢了，很多事情就会笨笨的一直在土法炼钢，你们知道吗？就笨笨的土法炼钢这样子，对。台湾的这些场景，这个算是很大很大的一个，以三合院来讲的话，它的格局算是还蛮大的，因为我阿嬷家的三合院，虽然说是三合院，但是里面的客厅我不记得这么大，对，所以这个应该是啥会残条啊，你刚才，这个应该是那个有钱的那个残条啊，他们家的格局就真的是很大，不错，我的牛妈帮我们生成的这个残条啊系列的这个背景上次台湾打一班客厅就有出来跟你家一样的电视柜，然后看一下 AI 也觉得客厅一踏进去神明厅很台湾，虽然不知道为什么要这么多吊钟，对，吊钟到底是我知道了，应该是延续我们祖先传承下来的吊钟，一个又一个，是这样子吗？世界时区，哇靠，好 international 的这个三合院，我们这个三合院非常的 真的世界时区我们这个世界时区很 international， 我们这个看似三合院，对，但是我知道了，这些三合院如果是在务农的这些子弟，他们可能外销欧美、日本，好不好？这些地方他们要知道时区是非常非常重要的，这也是非常非常正常的，对不对？我是觉得很合情合理啊，可能时间焦虑，对，他要知道说他现在外销的这个国家现在到底是什么样的一个时间，对，他们享用可能阿公阿嬷的这些水果、苹果、高丽菜，甚至是猪农们外销可能各方面牛肉、猪肉都好，我们外销我们的台湾猪真的很棒，好不好？他是参考细说台湾。神明厅放在客厅是对的是没错，只是我在想说，我这样每天跟各位原来是在客厅跟大家配音，好像也不是不行都是有钱人等级的，没错。三哥你感冒还好吗？我们这个三合院，那这里残条讲去就有钱这个格局不容易所以命理公主跟那个中文系，你们就不能接受他的对联。我觉得我们这个春联对联的部分，我觉得到时候可能可以在一起想一些可能有一些精明干练的内梗或者是嘟嘟嘟内梗的这些春联有没有？对，我觉得好棒对，我看一下还有什么元素可以去做一个拼拼凑凑的，对。然后这边是阿贝阿拉哥啦，阿兰哥伊拉下，欢迎来到地家频道。咱今日在咧找这个足台湾的场景背景地家今年想要做一个，所以我家己的背景我今年想要做一个属于猪猪专属配信的背景，然后因为猪猪本身很喜欢很多台味的一些元素，所以我现在就在找一些台味的元素，结果我们家的美编妈妈就帮猪猪生成了这个可以给愿意承接的老师做一个参考，这样子，对，什么机智规则，弗里斯，我觉得我讲得很正确我们这个 international 外销到国外，我们要知道我们外销到那个国家的时区嘛，对不对？而且吊钟以前真的很贵，真的是参高好不好？然后发烧3天。最近流感颇严重的，你各位大家真的小心一点，因为 Double 老师的妹妹你们知道 Double 老师的妹妹是
是可兰吗？网红很漂亮的可兰，然后他们家最近很像也中了，所以就是疯狂的，大家都在轮回，很可怕的发烧之类的，大家注意身体。对啊，如果就觉得要塞一下就塞一下也 OK， 这样也知道说要对症下药这样子。哦，总之3个保重。对，就可能我觉得蛮像流感的，我觉得啦，如果是烧3天的话，就有点怪，还是左护龙吗？验的时候是阴性，但医生说可能是病毒量还不够，也是有可能，对，也是有可能，对，好，然后我觉得这个方向不错，然后现在我想继续找一下，等我一下哦。哎，谢谢你们大家对于台湾味的这个场景有兴趣哦。我像神明厅的部分，我在想啊，如果说我们的神明厅的部分嘛，因为我觉得如果放祖先的话也不是不行，可是我在想说，如果上面真的放了一个天蓬元帅，会不会很奇怪？你们觉得呢？因为我知道在拜天蓬元帅的很像是风俗业者，那这样子会不会反而变得有点歪掉了啊？是小诗老师，伊拉塞，小诗老师，我昨天有跟大家讲说，昨天我们一整个下午研究了好美、好美、好细致的建模。研究到猪猪都晕了，你知道吗？好晕，你知道吗？真的很晕。我不管是我自己视觉上面的晕，因为太美，还是说我不断的晃动我的脑袋，不断的做测试，这个也是物理上的晕。对，反正各方面的晕真的非常非常的厉害。昨天真的很感谢小新老师陪猪猪一整个下午，就是在确认我们4.0各方面的建模，而且小新老师真的超屌，他把这次的建模的各方面五官很多细节都做得很扎实，真的让我就是开眼界了哎。对，所以总之我们正式新一章公布的时候，我也会带大家看一下我们小新老师真的是鬼斧神工，到底是在哪一些细节做了很多功夫。对，我从头到尾带大家彻头彻尾的看一遍，然后也谢谢小新老师。对，我妈家装好们对，因为我现在在找讲就台湾味的这个背景啊吼，我想要做一个专属于猪猪可能新一章发表的时候，我其实想要找这类非常台湾式的这些场景。而且这里也要感谢小申老师，其实小申老师在替猪猪测那个新一装建模的时候，找的场景很漂亮，而且非常符合就是可能新一装的各个代表色，就那个时候给了我一个方向。我觉得小申老师很有心的帮我找了这个场景，而且配得非常漂亮。但是我突然觉得说，很像我整身的东西应该要再配上更加台味的背景。对，所以我才最近又在开始翻找一些可以参考的一些场景，想说要再进一步做一个委托。只是我担心会不会我找的东西太台，就没有会思想画。然后猪猪这个太台了，我画不出来哦，这不好意思，就这么台啊，就努力跟大家收集了这么多就是参考的那个背景的那个图，就绘师画不出来，太台了。但是我还是努力会把这个场景做一个收集，这样子。放祝生娘娘好像也不是不行，其实我在想是不是，因为毕竟我们专辑里面也有祝生娘娘，对。然后放天蓬元帅拜正神，拜猪八戒这样啊，所以放天蓬元帅是可以的，原来是这样子风俗是天蓬元帅，还有是狐仙。其实我不晓得狗老板，谢谢你过来，我想一下，因为我在想说。因为就是大家都会用谐音梗，然后说猪猪砰砰的，然后因为我又是猪猪嘛，所以天蓬元帅也变成了就是我们在制作台语专辑里面的其中一首歌曲。所以我在想说，我的场景如果真的后面的神明厅变成拜天蓬元帅，不晓得会不会让人家觉得很歪楼，很像风俗场所这样子。对，窗外的东西人觉得右护龙。好啦，没关系啦，猫语先生这个是 AI 生成啦，这个 AI 生成只是参考啦。对啦，神明要放正身哈，然后对，大概是这样。风水的部分可能猪猪不太了解，对。总之我现在努力在继续收集这个非常台湾味的这些场景的部分。我看一下接下来神明厅的部分我目前收集了，给你们看一下哈。其实我觉得
我目前的这些资料应该还蛮充足的，只是就是说我想要怎么摆比较好什么之类的。而且其实啦，因为我在想说，像这一类很霓虹灯的东西，我自己也很喜欢。对，其实这个也非常台味哦。完蛋了，这个摆下去，然后后面万一又是天蓬元帅，这个是风俗店了，你知道？有没有？这个霓虹灯摆下去，然后哇，后面哦，这个拜的又是天蓬，哇靠，是要不要这么风俗店这样子？原来朱迪卡费尽心思找出来的这个场景的这些元素，原来就是为了迎合风俗店这样。好啦，我觉得这个霓虹灯的部分就参考啦，参考。不过，像是这个铁窗的部分有没有？哇，这个铁窗，我跟你讲，超好看。但是我们刚刚在怒骂的这个铁窗就是这个铁窗，对，因为它真的很难清，它真的在打扫的时候，你真的很想捏碎它。在打扫的时候，它真的很麻烦。不过它真的在台湾的这个算是复古铁窗上面非常具有代表性哦。对，好了，我们这个就不风俗了哈，我们这个就非常非常正派铁窗哦。我们这是正派的铁窗，然后。台湾的一个比较复古的一些元素的这个也是台湾仅有的复古铁窗。我对于这些铁窗部分超级喜欢，对，就这些元素快点收集起来，到时候有委托的时候就是，希望希望不要被老师们嫌弃啊！猪猪，你要的铁窗怎么这么麻烦？哦，对不起，哦，对不起，可是我就是想要这个铁窗那样子，快点先道歉，然后继续委托这样。哦，对，这个抹布要擦很久，像这个也是啊。我觉得这些台湾非常复古又好看的这些铁窗，你就是光是要维护，真的是会费很多心思哎。所以以前的阿公阿妈他们真的务农完之后，很像真的会好好的维护它嘛。我看我的阿嬷也没在擦啊，然后整个都是生锈的，整个都生锈的。但是我觉得它还是很好看，它真的还是非常的好看，真的。只是维护来讲的话，真的是不是那么容易哦。然后谢谢在外伊拉塞梅蒂的迪卡路过，谢谢你的路过。我们下次跟大家研究就是非常台式的场景，因为我今天真的有在工作啦，真的，我这个就是在找就是要委托的场景嘛，真的在工作啦，不是在偷懒哦，真的不是在偷懒。对，然后也谢谢我们早晚已经加入了我们的台湾话猪猪园的这个资格了。不生气的话，我们3月31号以前继续加入就可以获得我们的明信片的回馈哦。那当然，如果说您觉得这个月的回馈没兴趣，我们可以到下个月，我们下个月的回馈公开的时候有兴趣再来加入也是没有问题的，好不好？谢谢大家。虽然还好，你打台湾传统花窗哦，台湾传统花窗是更下趴的吗？好，牛妈等我一下。北铁花窗社区，铁花窗有自己的特色哦，因为没在保养，所以是生锈的哦。的确是因为阿公阿妈根本，我觉得他们也没在保养啊，他们满满的温馨，是不是？还好宅文先生你没有打那个奇怪的温跟奇怪的心哦。对啊，我觉得台湾各方面的这些场景真的都很美。就说弄花砖嘛，我跟你讲，一定要花砖，花砖我已经找好了。花砖的部分，我其实最喜欢的是阿公阿妈家的那个什么花浴缸啦。但是那个花浴缸就代表我在厕所配信，这样不是很奇怪，对不对？可是那个花浴缸我真的喜欢。然后花砖的部分，类似这种花砖哦，我好喜欢哦。台湾的这些花砖这些元素啊，哦，我真的是爱到不行哎，好美哦！这个一定要就是成为猪猪这次就是委托的这个场景的很重要的这个地板的元素哦，类似这些花砖，好漂亮哦！你们看，这个有没有啊？好漂亮，我好喜欢这个花砖哦！我阿妈家的花砖就大概是这样子的花砖，对，好漂亮，好喜欢。而且这些花砖啊，其实这个风格其实怎么讲？因为我阿公阿妈他们
有一些是走过日治时代，娃奏嘛，阿公阿嬷之类的呢。那这个状况下，你看哦，这些花砖银盒上后面有一些日式的感觉，有点像和式的这个开合门，有没有？我觉得这些我认为很美妙的风格，很多都是从日治时代留下来的。简单来讲是这样子，对，所以我现在也一直在追寻着，就是这些日治时代留下的东西还可以被留多久。像我自己有时候去台南，我就也特别爱去台南的各个古迹看，还有林百货，我不知道你们知不知道台南的林百货，真的很多很多这些风格非常的珍贵，看得好舒服，然后看了也觉得，虽然说我不是活在阿公阿嬷的那个时代，但是我真的觉得还蛮羡慕他们可以活在美术风格这么漂亮的一个建筑时代。对，主要我看一下民国大扫除。清洁跟重新上漆那真的是很麻烦。花砖很复古也很稀有，没错。怎么一直念什么？窗花我一直念颠倒，对不起，我一直念颠倒，对不起。然后窗花是不是？好，等我哦。然后新修伊拉塞，铁窗花可以去。有老屋檐，这个我知道，我这个我特别喜欢去老屋檐逛，我真的很喜欢。对，谢谢汉鼎。然后。那是什么雾峰林家？然后美心大家的对，没错，科广，对，就这些东西我全部都要收集起来。然后讲到老屋檐，我这个也很推荐大家，就是想要找这个风格的，谢谢你们，我今天收集到好多太多，就是非常珍贵的这些关键字。好。对耶，老屋檐真的也是可以参考的一个很棒的一个これがいいね。没错，好棒哦，太棒了！我觉得跟大家讨论起来真的好多方向哦。然后我看一下哦，窗花，我们现在来搜寻一下窗花。窗花的部分。窗花，讲到窗花，真的是有各式各样让人崩溃的窗花，好漂亮，但是感觉清扫起来就是很崩溃啊！好美哦！果然搜寻窗花就一定有海棠花这一类的这样子的一个。天哪，这个好美，这个好美，这个好美，我好喜欢哦！我找到樱花的窗花嘞，我给你们看一下，来，有没有？是朱蒂卡的猪蹄，要么是樱花。这个窗花你看，而且就是因为感觉很像也。没有时间去做一个保养了，所以下面是铁锈掉的部分，有没有？而且这个就是我刚刚跟你们讲的，就是在某一个角度一定要就是有要转，就是它这个窗花一定要转来转去啊，就一定要给你9弯18拐，那个清起来真的是超级麻烦，是好好看哦，就超喜欢这些窗花的，好美。这些东西在嘉义、台南基本上还是很容易看到，我反而觉得高雄可能要跑眷村才比较多，对。好看，是妹夫爸爸いらっしゃい，记得樱花热水樱花热水器现在还是非常的老字号啊。对，樱花热水器，我们家有亲戚就是在樱花当主管啦，已经很久了。对，然后对猪猪的猪蹄没有错，猪猪的猪蹄，有没有看到我的那个头饰？我的猪蹄旁边其实那个就是很多猪蹄啊，我的猪蹄旁边那个花就是很多猪蹄。很多的猪蹄，就刚刚好，猪蹄就很像樱花啦，对。然后，我觉得好多元素要融合哦，怎么办？这样子选择性障碍。然后虽然说我这次想做的场景是室内，但是像这种室外啊，这个我觉得好美哦，天哪，这个超美的这个很像是比较偏向在金门那边的建筑，我还没有去过金门，对，但是金门这样子的一个建筑风格，我觉得跟阿嬷家的三合院其实不太一样，可是好喜欢，这个也超好看的。怎么办，兄弟们，找不完
现在完全又变选择性障碍了。我从苗栗小时候啊，某些大户大多是这种的，不过那算是年代属于日治时代繁华到戒严前后大户，是，没错。然后三哥怎么突然寄出了这么多彩虹猪蹄？三哥要保重，三哥小时候都会屁孩的去在家里玩，这样不是很好吗？哇，你去大户人家玩呢，是不是建筑风格还这么的优美？真的。然后窗花啊，对不起，窗花的部分，哇，窗花的部分就有好多选择。只是我觉得我这次啊，唯一不能割舍的一定是海棠花。海棠花你们知道是什么东西吗？海棠花这个对大家而言太过熟悉了，搞不好熟悉到可能大家都觉得原来这个就叫海棠花那种感觉。你们等我一下哦。海棠花的玻璃啊，阿嬷家的玻璃，这个也是我这次想要做场景很重要的一个元素哦。这个阿嬷家的海棠花，这个是我这次做场景我觉得一定非放不可的东西，先把它记录下来。突然想到有铁工厂2代3代在做特色窗花哦，是有的，还是有，而且现在这些复古窗花是非常有商机的。对，这些复古算窗花，不是花窗，对不起，窗花，不要再念叨了，朱迪卡。这些复古窗花反而是现在有很多想要走一些复古风格的装潢的一些算是饮食业者好了，或者是一些文青业者，他们会首先要指定的。对，直到赌神要赢。你希望海棠的小姐拉呀拉着才可以骗过对那个很坏的对手，我知道，很像是什么求笑吃是不是？哦，这个对我跟海棠小姐借了根头发拉呀拉着，对，也骗过了你，对哦，我怎么会知道呢？哦，对。我跟你们讲，我小时候看那部电影就那样子而已哦。我那部电影居然我还看到不敢睡觉，真的。就大家可能觉得那又没什么，不敢睡觉的点在哪里？我就是被有一幕手断掉的那一幕吓到。如果你们有看过那个在台湾拍摄的那个版本的赌神的话，你们应该知道我在讲什么。对，就是赌到手断掉的那一幕，我觉得现在想起来还触目惊心。我就连看赌神都1个月不敢睡觉，到底这个胆子是多小？对，这个就叫海棠花没有错。不晓得现在大家还知不知道这个东西，或者你们路过可能完全因为太熟悉了，可能不太会在意。这个就叫做海棠花玻璃。对，你们家的窗户嘛，我知道不合，可是在我们家，我现在很想要装这个玻璃，还得要花钱，我就觉得哦，像突然就是每次回阿嬷家都觉得自己在寻宝这样子。哦，旧家的窗户是不是叫做蜜道先生？我知道，所以就这些东西其实真的是很多很多宝贵的元素，真的，不是被劈开我都觉得还好，对，但是因为有一个角色，他就是年轻人终究是年轻人，太冲动了的这位贝贝，我忘记这位演员叫什么了，然后他就在里面演，就是很像跟裘孝司就是在互赌吧，然后因为裘孝司太爱赌了，赌到最后就那个人连手都赌给了他这样子，然后就那一幕，像对小时候就是触目惊心，1个月不敢睡觉，手整个断掉这样子。然后只记得假赌神吗？啊，不是，我看力王，我是连看都没办法看因为我真的小时候跟哥哥好像偷偷租了力王回来，然后我妈看到震怒，整个震怒哦，叫我们直接还回去，然后。我记得才看到前面几分钟，然后就结束掉了，完全连看都没办法看。对，海山的干爹被断哦，他叫做海山的干爹是不是？好，谢谢牛妈。我只记得这个角色，他就是有一句很有名的名言，就是年轻人终究是年轻人，真是太冲动了的这个角色。原来他里面演海山的干爹啊，对。
对，陈金城，对，哦天哪，各位面线们、熟男们，谢谢你们唤起我的记忆，哎，真的是熟男哥哥们都知道猪猪在讲什么，对，就是那个我胆子真的小到连那个东西都不敢看哎，对，可是我觉得那一部我记得是真的是在台湾拍摄，而且在台南。对，所以我那时候觉得印象蛮深刻，觉得我看的感觉是港片，但是居然场景是台湾哎，所以我印象很深刻。好，我觉得好棒哦，今天可以跟大家分享这么多台湾元素的这些建筑，然后接下来我想要稍微看一下神明厅的部分，你们等我一下哦。台湾神明厅。神明厅哦，哇，光是神明厅的风格百种哎，好多哦。神明厅啊，神明厅，你们家啊，就是不晓得观众们，你们家是不是都有供奉各式各样的神明？我可以知道一下你们家供奉的神明是什么神明吗？还是说你们也不知道，反正就拜一下，反正他会保佑我，就这样。我也是到了很长大，真的是大学以后哦，才知道说原来我们阿嬷家的三合院供奉的神明是玄天上帝。我一直不知道，我只知道小时候每次过年被带回去拜拜的时候就拜，然后拜完之后左边还要再拜一次，完全不晓得是在拜神明跟拜祖先。对，然后等到长大之后。大学以后吧，就是开始会在意一些可能台湾本土文化的东西的那个时候，我才知道说原来我们家三合院以前就是阿嬷家在拜的都是玄天上帝，然后左边供奉的是朱家的列祖牌位，对，各式祖先这样子。哦，这位演员已经过世了，对，没错。然后易经体贤等一下，我天。牛妈各种梗哎，天哪，好怀念哦！对，没错。那时候听到很多专有名词，根本就听不懂，这到底在演什么？家供奉的是什么黑面妈祖吗？好，黑面妈祖，原来薄荷家也是有供奉妈祖。然后我知道武谦老师是三清版，对，供奉猪猪。等一下，毛宇先生，你供奉猪猪，所以你们家是拜天蓬元帅哦。然后。我家是天上圣母、太子爷跟济公师傅。哇靠！牛妈，你们家拜的神明都也蛮大的哦。然后供奉的是观世音菩萨啊，三太子哦。比如说你们阿姨家里有供奉神明，朱家是供奉上帝耶。对，就是我从小拜到大，我才知道说原来阿嬷家一直拜的神明是玄天上帝。我讲怎样？我以为只是某个什么王爷，还是某一位就是可能我不知道的神明，原来是玄天上帝，还蛮大的哦。水灵宝贝家是观世音，然后还有玄天跟地藏，然后猫宇先生是妈祖，文衡圣帝、观音、三太子跟二爷哦，天哪！哇，大家家里供奉的神明都很大，都是大神明，对。其实我觉得家里如果供奉神明的话，真的不错哎，就是你3不5时就是可以去讲话、聊聊天，然后还可以就是临时有什么事情就拔个杯，其实很方便。你像我要请示神明要拔杯，我还要跑去就是可能土地公爷爷那边，或者是二爷那边什么之类的，对，就可能不是那么方便啦。好，神明厅的部分。我觉得台湾神明厅其实差不多，大概就是像牛妈刚刚生成的那个风格，但现在可能就是要看说要怎么去。完蛋了！我现在突然想到另外一件事情啦，就是因为我不太懂那个风水的这个摆放方法。那如果今天我们真的就是委托了一位老师，也愿意替我们绘制，这是非常具有台湾味的这个风格的这个背景场景，然后因为又扯到神明厅，因为又扯到神明的放置位置，完蛋了！那神明放置的位置很像不能乱安排，
就觉得完蛋了，我的神明要安排在哪里？是不是还得要请示过那个风水老师，我们再来制作这个场景？哇，这个真的是高成本制作哎。然后，哦，原来文和圣地也是二爷哦，这个就不知道了。因为5000老师是当顾问吗？哎，对耶，对耶。好，那这样子神明的摆放，我先去烦一下5000老师。神明的摆放先去烦一下5000老师。好，问一下啊，老师这个神明要放哪里？这样子。好啦，谢谢5000老师。好，那猪猪稍微可以把这些元素稍微融会贯通一下吼。我再看一下，不是啦，我没有遗忘你啦，5000老师，我是怕麻烦你啦。猪猪就很怕麻烦人家哦。然后圣地后都是要放高位，三太子就要放前面啊，完蛋了！这如果真的我们在新的场景有安排那个神明的位置的话，真的要好好规划一下位置要怎么摆之类的。好。好啊，还有一个啊，谢谢5000老师，5000老师也帮我找到一个那个阿嬷家独有的这个。等一下哦，讲到就是那个花砖的部分哦，阿嬷家独有的这个东西，我觉得大家应该也会蛮有印象的。这个有没有阿嬷家独有的这个？这个超赞，对，这个也是基本上，我觉得大高雄工业国的公寓老式公寓里面就有了哦，这个基本上还蛮容易看到的。然后不晓得还有没有大家没有看过那个阿嬷家的那个彩色砖的那个浴缸，我想找给大家看一下阿嬷家的彩色浴缸，而且是彩色砖哦。而且通常3合院很多。有了，这个我阿嬷家啊，可是我就要挑一下，因为我目前找到的都是有卡很多缝，然后脏脏臭臭旧旧的那种感觉。要不然就先这个好了。目前找到的这个版本是比较稍微干净一些啦，对啊，它图片怎么这么小啊？图片也太小了吧，解析度好小。等一下，这个阿嬷家的这个瓷砖浴缸，这个只是局部，我再找一个比较，好吧，看一下哦。而且那个浴缸很迷你耶，那个是超级迷你的浴缸，就觉得它很神奇。啊，有了，我看到了。它这个如果你各位金孙呐，你各位金孙们不小心长得太过巨大的话，你们想在阿嬷家泡个澡，可能就是因为你们太巨大，那个水整个会溢出来的那种。因为像这种彩色瓷砖浴缸啊，就不晓得为什么都做得很小。但是以前人都很迷你嘛，我常常就是在阿嬷家的这个彩色瓷砖浴缸看到的时候都觉得奇怪，我觉得我自己算是已经162身高普通的女生，我自己都觉得已经有点小了，那何况是可能身高180、190的男士们怎么办呢？对不对？然后突然想到孙悟空能够自由版，为什么孙悟空可以这么自由呢？然后我看一下小肚仔文恒拿书的呀，所以拿书的就是二爷吗？然后文和就是你叫武文昌鸡，所以拿说那个我看到那个原来是这样子，谢谢你们魔石子，对，美心浴缸，先不要阿成省水啊，以前的年代为了省水啦，果然都住在大铁盆里面。
吴谦老师，阿妈家有带已经很破了吗？对，讲到这个，因为这个浴缸其实，我觉得我找到的这个已经算是保养的还不错咯。如果说你们阿妈那个年代啊，从日治时代留到现在的这个浴缸，大概都是残破不堪，而且你们泡下去，屁股，你们的屁股，对，就是屁股呢，屁股本人可能还会被那个已经剥落的那个瓷砖的那个细缝啊刮伤啊，或者是有一些不太舒服的这个该怎么讲触感之类的。所以其实以前我其实不太喜欢泡阿妈家的浴缸，我都觉得刺刺的，我都觉得我的屁股刺刺的、辣辣的，有没有觉得刺刺的、辣辣的？有。每次到阿妈家的浴缸，就是热水放下去，我阿妈都会把热水放得很热，然后迪卡来，金比比，好，快点进去之后，我的屁股热热的之外，然后坐下去浴缸里面还会刺刺的，有没有觉得刺刺的？没有错，对，所以这个浴缸刺刺的、热热的就算了，它后面的那个假装是枕头的那个石头，躺起来又很硬，还会撞到头。对，我觉得他以前那个假装是枕头的这个石头啊，也很神奇耶。有没有看到最左手边？这个浴缸一定会配一个，就是假装是枕头的石头。我都跟他讲说，我跟阿嬷讲说，阿嬷跟我讲说啊，你看你可以躺一下比较舒服啊什么之类的。然后我跟阿嬷讲说，阿嬷还是石头，那不是枕头。对，阿嬷你那我要陪，那是枕头，不是枕头。我就觉得它是假装枕头的石头，它很硬哎。我觉得以前的长辈们很耐撞哎，就是不只是就是这些浴缸都可以弄得就是非常非常的坚硬，然后感觉他们的皮应该也不太怕被刮伤之类的那种感觉，就很酷啊。就是放一个美心还够。阿嬷家浴缸被瓷砖划伤，我觉得那是既定的 SOP 好吗？对，我今天一定要港片梗连发，我真的是没有办法。对，今天就是我们一起怀旧复古，找出台湾味。对，我们一起找出我们那个年代的港片，不好吗？我也常在阿嬷家怀旧我的港片啊，因为没东西可以看了，只能看港片。那看起来奶奶家的放的很好，要放很多还放很多巴斯康露浴剂，很赞呢，不错呢。武谦老师倒是没这样次的经验，不过这款浴缸最不理想的就是热水，对，退很快，而且水温很快就随着。所以我想说，奇怪，以前的人，奇怪他们是不是天气太热，他们其实根本不怕冷，是不是？但是我记得以前阿嬷家冬天冷的要死，以前人都麻胖。对，三哥。就是讲到这个，我真的觉得以前的人为什么我每次回阿公阿嬷家，我都不太喜欢坐在客厅，可是他们却可以在客厅坐很久，因为客厅永远都是可能大理石的椅子，或者是木质的椅子，藤字反而还比较柔软，对，但是那个木质的或者是石头制作的椅子，到底怎么了？以前人真的比较耐撞，是不是？阿嬷家好，薄荷说以前在阿嬷家洗澡都选择莲蓬头冲水式，以前连枕头都没有错。就像刚刚我们牛妈替我们生成的那个，我们的这个算是非常残摇的这个客厅嘛，对，我们这个三合院也是非常残雕的这个客厅。我们家三合院的那个里面内部都没有这么大了，对，我们牛妈替我们生成这个残雕版本的这个三合院，还变成的 international 时间时区。这个残雕他们家应该是务农，然后那种出口到各个国家，要知道那个国家的时区上的用餐时间是什么之类的有没有发现来？阿公阿嬷家以前他们真的都是这种木质的桌子椅子，甚至以前有一些比较豪华的，还有那种石头制作，甚至还有木头配合，就是石头中间就是石头，或者是我们我不是在骂脏话，我们的靠背也是石头，但是它会配合这些木质制作出来，就是有一些雕工的东西，我都觉得它好硬超硬的。我想说奇怪，为什么以前阿公阿嬷他们都可以耐得住，就是这些椅子
这些靠背这么的硬，这么的生硬，就连房间的枕头也很硬之外，我真想舒服一下，泡个澡。为什么要这么硬？就是从里到外都要这么硬吗？就从里到外都要过这么硬的人生吗？硬邦邦哎，对，所以就是会觉得说，哎，好像也不曾听阿公阿妈他们觉得腰酸背痛，还是说反而是我们现代人，我们这些晚辈，我们这些床啊，我们的浴缸啊，然后我们所使用的这些椅子都太人体工学了，反而我们不晓得怎么生存了，是这样子吗？就皮嫩吗？哦，这个我不好说，有可能，有可能。然后夏天工作比较热，是，不然为什么要在客厅泡热茶？哎，的确是这样子哎。每次回阿嬷家，基本上就是茶香，基本上是一定会有的，那是既定的 SOP。然后可能因为胖，所以肉都不怕那种椅子，是这样吗？吴倩老师。然后大理石椅子跟木头椅子做起来蛮凉的吗？好啦，不得不说是很凉，可是就好硬哦，超硬的。子孙都跑到世界各地，所以要准备多一点时钟，打电话给孙子叮咛。有一种饿，就阿嬷觉得你饿，其实我们子孙我们子孙已经逃到国外深造了，还是抵不过我们阿嬷就是想关怀你到底吃饱了没有，今天吃几只鸡腿，一定要固定。就是在正确的那个时区打电话给金孙，询问你今天有没有好好的吃鸡腿，今天有没有吃3碗饭这样子。阿嬷追杀，对我们就是对我们这个时区来自于我们阿嬷的关怀，以及她对于孙子的思念，没有错，没有错。我们这些产条啊，养出了非常出色的孙子，都送出国深造了。深造之后还不放过这些孙子，叮咛他们每天都要吃鸡腿这样。到底在讲什么？文明病的部分，的确啦。WL 先生，谢谢来到猪猪频道。我觉得现代文明病是比以前还要再更加的夸张吧。其实以前也有呢。以前我觉得孩子们的该怎么讲？早疗啊什么之类的，在近几年算是比较被重视。就孩子可能生出来就是可能跟不太上，不管是语言能力啊，或者是行为能力跟不太上，常常可能被说要去上早疗课之类的。但其实以前一定也有，只是以前可能不是那么大家不是那么在意的情况下，是因为孩子猛生，一直生，然后一直生，大家就觉得说反正。凊彩起，凊彩大汉，就有这句话，就反正你怎么养，一定养得大啦。对，因为以前太多条人命了，所以就是即使你需要早疗，也会蹦出一句话，就是大只鸡慢啼。哎，我有讲错吗？大只鸡慢啼。等一下，这句话不能讲，不能念错。我查一下正确的发音，大只鸡看慢啼是这样子吗？大只鸡慢啼。给台语，您等我一下哦。大鸡鸡慢啼啊，大鸡鸡慢啼是大鸡鸡，不是大只鸡啦。大鸡鸡慢啼，是安尼讲的，大鸡鸡慢啼，不是大只鸡啊，是大鸡鸡慢啼来，我贴给大家。就是其实好像这个孩子在以前那个年代需要早疗好了，但是以前阿公阿妈都觉得大鸡鸡慢啼啦，就是这孩子可能就是比较优秀、比较聪明啦，以后就是突飞猛进啦，就是突然就会讲话了之类的，对，所以就是会变成说，以前就会觉得不需要早疗什么之类的，根本没必要吧？对，也或许大家可能重视的东西比较不一样了，我是这么觉得，然后幸存下来，身体更耐力，对，然后做下去 kimochi desu ka， 然后屋级挑高也太高了这个吗？这个就是我们由 AI 生成的这个算是残条啊的这个3合院，我们可以当参考啦然后阿公半夜惊醒，阿明细汉啊伫咧美国读册，金拍阿公还设闹钟，阿明啊，基本上伫咧
美国已经要食中昼啊，紧打电话问一下哦，你今仔日有食迄美国的鸡腿无？有好食无？迄是你阿公饲的鸡哦，你阿公饲的鸡，这个美国食得到哦。不要这么，哇靠，这直接追杀哎，哇靠，跨国跨时区这样，把给满题没有？听起来那么汉鼎不好好打字，好好打字啊！好啦，而且我跟你们聊到那个鸡，我现在肚子很饿哎，肚子超级饿的，因为我今天中午就是在整理这些资料，好像也没什么吃饭。把给满题，对，所以我就是每次回阿嬷家，我都会有各式各样的，就觉得他们真的很厉害，也很神奇。他们就真的是各式各样，不管是坐，然后站，或者是睡觉、洗澡，各式各样的硬邦邦。然后反而觉得他们身体真的很硬朗哎，对啊，以前阿公我妈他们务农真的身体超硬朗，对，所以也是有听过说，可能我们这些后辈啦，我们这些子女啊、子孙有没有使用的这些，可能不管是床啊、椅子啊之类的，然后因为过得太舒适，所以可能变得很多文明病之类的。可是我觉得世界就是没有办法回到以前了，以前的生活形态跟现在生活形态本来就不一样。那么现在还有更多的人，我们先撇开早疗这个部分好了，这是另外一个族群的话题。我们光是就是可能躁郁、忧郁症的这个人数，真的是年年窜升，对，那算是文明病的一种，我是这么认为的，对啊，所以就现在现代人压力真的是非常非常的大，就大到其实很多人是没有情绪出口的状况哦。对，所以现代人为什么的心情，他的心容易生病，也是出自于就是真的很多东西，其实真的也不太能讲，不晓得讲去哪里，有谁可以同理之类的，所以就会变成说，宁愿可能随便上网找一个不认识的人讲，也不想跟可能亲朋好友讲的这个状况是日渐增加的，是很正常的。也或许你们就宁愿就是来聊天室跟猪猪分享你的困扰，但是可能不愿意去跟你亲朋好友讲，因为你们只是想找一个出口的这个状况，其实是很正常的啦。对啊，所以我才觉得有时候在聊天室，如果你们有什么想要分享的，其实猪猪这边其实都蛮愿意听的啦。对，只要就是在合理的范围内。对，哎，等一下，我的啊，等等。不好意思，我接一下电话，就等我一下，等一下哦。有任务了，朱迪卡要出任务了，你们等我一下。你们这个时候先听一下我的专辑试听。兄弟，召唤众生，这摆一定会让你听到咱头口上色派的大魂。看起这世间的沧桑，大精神的是世间已经变化，原来情感无常是在我的梦醒。三来黑白母做伙嘟嘟嘟，嘟嘟嘟嘟，全身了无对咱的脚步，做伙斗阵嘟嘟嘟嘟，自信坚强免搁想多。袂停，更高世界，伊世纪才看开，刀光剑来要三通叫我出来，千百二天我就是独一无二啊！我就是你爱的阿芙罗代蒂，我就是你爱的阿芙罗代蒂。天空降水，波波风飞，心机之泉比之情感淡的，看
经，已经过千万年，夜头才看见，春花开满山间，一生的你，早就已经离开，悲怨的歌声，祈求一个有希望月老守护。牵手行咱的路，实现伊的梦想。祖先娘娘，请你守护你的轨道，脚脚乌啊，踮伫咱的梦中，是我唯一的归宿。猪脚囤足鸡钓味，面线兄弟召唤众生，这摆一定会互你听到咱头口上色派的大魂。夜头看起这世间的沧桑，多情深的是世间已经变化，原来情感无双是在我心门心。三来黑白母，做伙嘟嘟嘟，嘟嘟嘟嘟，专心了落对咱的脚步，做伙斗阵嘟嘟嘟嘟，做成坚强免搁想伤济。虽然怎样总来战歌袂停，感觉世态，伊设计超看待，刀光剑来要三通叫我苦爱，千百年间我就是独一无二啊！我就是你爱的阿芙洛戴蒂，我就是你爱的阿芙洛戴蒂。天空降水，波高风飞，心底只全你是情感真的，看你困眠是我的最爱，叫我的半生半世，拢找无人陪。香味将你听入心，加添你生的气味，以后咱两人袂搁再斗阵。过了刚好，敢有食甲健康，替你穿几道山顶市场，大大嘴巴，幸福快乐。做味拖算好，若是会当听你的笑声，我甘愿做你的老人。不好意思，不好意思，猪猪接完电话了，你们的耳膜还在吗？恰恰伊拉塞，好好好，对不起，害你们以为你们手机响了。好，我回来了。然后我们刚刚聊到哪里呢？对，然后确实啊，跟垃圾人讲比较痛苦。我觉得现代人很多都是这样子，没错，很多人其实就是在找个树洞，因为其实我相信很多人都已经想要去解决很多事情了，然后想要去解决这个事情的那个时候的对方，可能万一又是一个不太好商量，或者这个事情不好处理的那个当下，其实就真的已经努力到最后了，然后已经不晓得该怎么办的状况下，也只是想要抒发一下情绪，然后就很想找个人讲，可是希望不是认识的人，因为我只想讲完，然后我就这样就好之类的，是这类的例子其实是越来越多的。对，不好意思啊，让你们以为是你们手机响了哦，看一下手机，哎呀，冠宇说是我啦，好啦，对不起啦，是猪猪，对，我回来了，我顺便喝了水，对。然后啊，我刚刚才发现我就是要给你们听那个我的那个专辑，就是短视听的时候，结果我居然没有把8 bit 的这个关掉。
我居然没有把巴比特的这个就是游戏风格的 75C 关掉。这个巴比特游戏风格的这个 BGM 啊，其实也是来自于我们专辑的其中一首歌，叫做 75C。对，所以就是刚刚如果你们有仔细听我们刚刚的专辑试听的话，就是其中第4首的 75C， 就是这首，我们就是把刚刚那首 75C 改成现在大家听到这个非常具有游戏风格的 BGM 这样子。对，所谓的情绪速动啦，所以我其实才常常觉得说陪伴真的很重要，跟你们讲干话真的太重要了。因为猪猪很多观众，其实我相信你们也都是压力山大，然后压力山大的状况下，就是其实说真的来讲干话真的非常的重要，就连我自己都是我自己的开台时间也真的是非常非常的少，也非常非常的稀有。那这个状况下，对我而言，我上来开台的时间很宝贵，然后上来跟你们讲干话、抒发心情的时间又更加的宝贵，所以就是大家其实都一样啦，在找一个可以理解，然后继续向前的一个地方。然后我们可能即使讲干话，然后也会很有力量所以干话好重要。兄弟们，讲干话真的很重要，真的，好不好？好。而且今天我觉得很开心，可以跟大家聊到很多关于就是台湾股市建筑的这个部分，然后顺便也找了一下，就是可能接下来猪猪要制作，就是可能我们新一装场景风格的这些方向之外呢，那么我找一下我们这次算是新专辑的这个印象封面给可能我们初见的朋友可以看一下。我们的专辑基本上叫做《Dear B》，在去年的12月24号已经发行了，在各大数位平台都可以听到。对，在各大数位平台都可以听到的状况下，实体专辑在哪里呢？我们也即将没有意外的话，在4月会开放预购。对，我们现在如火如荼的就是在干这些可以开放预购的东西。对，真的是超干，各种干。然后我现在要找那个封面给大家看，等一下封面。我封面要放去哪里啊？救命！我真的要哪一天把水灵绑架过来，我们先进行一个绑架的动作，才不会每次这个东西那个东西找不到，这个找不到，那个找不到。对不起，吸一下自己的口水。就这个找不到，那个也找不到啊！我们现在急需一个水灵，把它绑架过来。有啦，我找到了，来。这也是来自于我们 LF88T 猪猪绘制的我们这次台语专辑《Dear B》的封面的部分哦。然后不舍弃的话，对，想说刚好有新朋友的降落，然后也欢迎大家可以到猪猪的频道，从头到尾去整首听一次都是可以的，整张专辑听一次都是可以的。里面有满满不一样的曲风，以及频道内梗之外，就是我们也算是邀请了还蛮多优秀的音乐老师们一起来共同制作，甚至就是我们也邀请了就是金钟奖得主我们的大宝一起来算是合唱其中一首嘟嘟嘟的这首歌，都非常非常的精彩。那我们里面其中收录的我们的算是频道的第一首原创曲叫做卡甲，就是我们频道猪猪跟观众们一起这3-4年来走来的这个足迹为发想。对，然后这首卡甲呢也很开心，我们在去年走上了这个走中奖的红毯。对，我们觉得很开心的是，就是这首歌有获得了金币奖的认同之外，我们居然还可以带着这首歌走上走中奖的红毯，这个也是让我们觉得很神奇很励志的地方啦。对，然后今年度我们也是努力的在推广台语专辑跟台湾文化的部分呢。这张专辑做出来之后，我们也已经确定报名第37届的金曲奖的部分。对，所以其实我现在心情真的还蛮紧张的，因为没有意外的话，今年的5月中旬就可以知道是否有机会入围。对，这个对于我们团队而言是一个蛮重要的事情，因为真的是我们去年真的是半年才半年我们就干出了一张专辑跟3D showcase， 各方面大家的精神力，我只能说真的都非常非常的不容易，然后毅力、精神力啊，然后
各方面还要有就是充足的一些默契，很多东西才有办法一个一个连接在一起。对，所以希望这张专辑今年度，我知道得奖真的很难，但至少让我们去看有没有机会走一下金曲的红毯。希望啦，就是武谦老师请加持一下，武谦老师，对，武谦老师前阵子有特别替我们去各个地方加持，请神明加持啊什么之类的哦，这个运气也是很重要的。对，水泥帮他装个什么？那是什么啦？奶奶家也是这样子的，然后会不会整理完还是找不到？没有，我找到了，我现在在右手边找到了，然后帮猪猪把桌面改着，不要，电先生不可以。对，我1个月没有办法好好睡觉，就没有办法开台了，对不对？感谢猪猪带你飞吗？没有，是要感谢 Double 老师带大家飞。对 ，Double 老师他也活着吗？Double 老师，你有没有发现 Double 老师最近已经连呼吸都困难了？他真大病一场Double 老师。对，但是他现在在复原期啦。对，希望我们今年大家都可以身体健康平安的，然后完成很多很多的里程碑，然后最重要的是希望真的有机会带着这张专辑跟面线的声音，我们家大佬的声音有在这张专辑里面哦。其中有2首歌75G跟嘟嘟嘟都有他们的声音，好开心哦，看着他们在录音室痛并快乐着的神情。今年有那个第4届金米奖，如果要报名，我要把你们的那个表情截进去，谢谢。很坏，一定要的啊！这张专辑是我们大家一起完成的。我希望看到入围甚至得奖，猪的歌真的好听，谢谢恰恰。说真的，我觉得得奖太难，得奖就连我自己都觉得有入围就该偷笑了。对，那至少入围一下，蹭一下，让我们有机会去蹭一下这个红毯，好不好？蹭一下。对，因为真的花了很多心思。那台湾文化，我们这样说台湾文化吼。那我相信，其实喜欢台湾文化的台湾人其实是非常多，对啊，只是在 V 圈可能就是知道说有在推广台湾文化或者看台湾文化的人，其实就是相对比较少啦，对，所以我才很开心说在这条路上，我因为大家持续的支持，才有办法持续的推广，不管是音乐方面的，好，然后台语方面的，然后文化方面的，甚至是美食方面的。对，这些东西我觉得都是环环相扣的。对，那今年度有更多不一样样貌的台语企划，我们也正在筹备中。对，然后还有一些可能新衣装啊什么等等的。然后接下来啦，虽然说也是忙到不行，然后也请各位多多指教了。对，特别是在美食方面，也请各位更加安全的、无疑虑的陪着我继续相爱相杀下去吧，谢谢你们大家。然后我刚看了一下，我手上还有好多任务，怎么办？我现在好像还是不能聊天，但是我又很想你们大家。然后今天又是礼拜五怎么办？不行，我觉得为了要感谢这个礼拜五，感谢你们大家的降落，我今天要坏一下，我们唱个1-2首歌再下播。我们先来坏一下，顺便来介绍一下我们频道的一些原唱曲吧。真的很开心，这个时间还可以看到大家，所以我们今天来稍微，如果刚好有新朋友没有听过猪猪原创曲的话，现在就唱给你们听吧。等我一下，我整理一下。我整理一下哦。今天开了好多这些很台味的。好，然后我要把这个左上的改成无情唱歌，对，无声工作啦，改成无情唱歌啦。
唱都唱。无情唱歌，好啦，大概两首啦，好啦，2首就好，真的，2首就好，我就会乖乖去工作了，好不好？2首就好，真的啦，2首啦。对，现在放弃的话，周末就开始，真的耶，好诱人哦。哦，这一场哦，都是忙碌跟很美丽的状况，真的耶，真的算大病一场。来，我们真的2首，然后猪猪就乖乖去工作。首先献给大家我们的祝生，也是我们频道的第2首原创曲。清风下过面，巷仔灯火冷，孤身这多年，才来拄着你，今日的后声，千里传到这，海海人心路，谁人来听惜？亲像我安尼。是现伊的梦想，自细娘娘请你守护。工作飘掉了，飘啊飘啊飘啊，飘走了。千里传到这，海海人心路，谁人来甲咱听惜？亲像我安尼，人人会当幸福，祈求一个有希望。牵手行咱的路，是现伊的梦想，自细娘娘请你守护。听头来为着伊，我甘愿下将光辉丢到天边。心肝内伊在祈求会着笑车。亲像我安尼，人讲会当幸福，祈求一个有希望我拢守护，牵手行咱的路，是现伊的梦想。缘来到你我之间，像相他心思乱，有影相。
小碗。祖先娘娘啊，多谢你的宝贝。这首歌就叫做《祝生》，也是收录于我们这张 DV 专辑的第10首吧，没有记错的话。对，算是以台湾高龄少子化做发想的一首歌，然后结合神明跟宫庙等等的元素，然后变成了一首非常柔美的歌曲，这样。然后下一首歌我想推荐给大家的是，也是我们台语专辑里面的这首歌。啊，这个才对，我刚打了什么？我刚到底打了什么奇怪的东西？NC 啦，这个就是变成了我们台湾美食之乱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元素哦，也是我头上的那根非常非常重要的元素。猪猪的3元素就是用咖喱茶跟 NC 跟迪卡结合而成的。咖喱茶就是我们台湾 LV 哈，我头上的蝴蝶结的是咖喱茶的元素。迪卡大家应该一看就知道了，头上那个硬邦邦的那一块，然后那一块旁边的那一根的是 NC 哦。猪猪有这个3个台湾最台元素结合而成，跟着频道的大家一起推广台湾本土文化，已经来到了第4年，然后算是今年度去年底啦，总算做出了台语专辑，在很干很干的这个半年，真的是把它挤出来所以这张专辑真的很推荐给大家，我们的肝脏都在里面了。其中这首 NC 非常的美，并且它也非常的难唱，它被我誉为是美到我自己都不晓得该怎么唱的这首歌因为它里面有很多词的发音非常困难，我即使到今天我都觉得我不知道有没有办法唱好它，但是我努力看看。春草犹青，冬雪在冷无了时。你的脚步行头前，看袂着我黯淡的表情。黄昏的红颜照雨灯，灶骹的花粉透天顶。有关系的气质，你爱现水甲也巴边，找一半我的情意，搁是我的痴心，酸甜苦咸早决当人生，跟你去定来不回避。望你真正了解我的心意，我有影甲一切拢交予你，抽一时遐花，空歌阮才坐呢，心线已经走离去，一段放这我放着的伤心，我已经有勇气放你离开。这对冰天我地，不愿再离，放昏彼你是最后的滋味。
青光石汤边，饭菜的油香拖家市，犹原是放袂记，你对我的爱色三面。万年会当了解我的心意，我有也甲一切拢交予你。抽一时遐回忆，空半困才坐你，心酸已经走离去。一回情另外咱就来相识，我已经决定袂甲你拖累。在咱边咱避开，过摆藏伫关边，又可是无用的红颜。若未来你搁再回头想起，我想要做你看来的缘水，美丽的香味，将你贴伫心，加添你生的气味。以后咱袂搁再斗阵，请你一定爱照顾你家己。予咱天较细腻，不通搁伤你。今生就愿是最后的做记。好的，谢谢大家。来自于这组专辑，真的是很美，但是也不容易唱的一首歌。香菜 NC 献给大家。有没有突然觉得我们家频道的专属 B 卷真的多了好多好多？现在放出来这个是我们算是第一首原创曲卡甲足迹的钢琴版。对，好的，那么。好啦，说乖，今天真的要乖啦。对，今天原本我真的想要默默的自己整理那些非常台味十足的那些场景，有没有？对，然后这个也很台味十足，对，这个也很重要。对啊，今天跟大家看到好多台味十足的这个场景，真的是太有趣，太有趣了，超赞的！谢谢你们陪猪猪归类好多好多，就是接下来我们可能想自助的一些猪猪专属场景，可以怎么摆放啊？然后神明厅可能有一些风水位置啊，什么等等的啊。柚子拿下黑箱书记官，那有人半年出专辑？对，怎么会？那我可能嘿啊，真的做到了。然后我们的肝也没了，你看大宝老师像这个样子，大宝老师他是整个精神力都没了，他是整个超级疲劳爆发，因为他真的有累到啦，各种扛到各种累到这样子。对，不过托大家的福还真的做出来了，对，然后也希望就是大家的肝脏可以获得一些有机会就走个这个红毯的资格啦，希望啦齁，我们会努力啦，然后希望大家到时候都可以健健康康的去走个红毯哦。然后专辑的伴奏都可以拿出来当配乐，其实对，柚子就像你讲的，我也这么觉得真的是如梦似幻的过了，就是去年从大概9月初到现在吧，做了好多事情哦。对，但即使到今天还是不能停下来。对，我们今天即使到我今天还是有很多事情要去忙，要去做，然后对。好想聊，但不能再聊了，要乖，要乖。大概半小时出现的柚子啊，对不起，猪猪没有发现到啦。对，然后这是偷渡阿嬷家的玻璃吗？白夜我们家的阿嬷家很多这个玻璃，但因为我们阿嬷家在中部，猪猪住高雄，可能没有办法偷渡。但是我今天跟大家在研究很多，就是我想要制作的这个专属场景会大概是什么样的一个风格。你看这个窗花啊，然后再加上
这些什么花砖嘛，然后这些都是我希望我的专属场景里面会有的，对，好具代表性，非常浓厚的台湾味，这个一定要的，对。然后大家也可以期待一下之后猪猪委托的这个场景，就是会是什么样的风格的呈现。首先我们要找到一位就是愿意承接的绘师大大，对，因为可能太抬了，不见得绘师想画。这个猪这个太抬了，我不要画，对不起，继续寻找愿意画的绘师，这样。这绘师加招呼，对啊，其实这些对我而言都是台湾很多文化的宝藏。对，只是就是真的要去搜集，然后放在对的位置，你会发现它真的很美，很美，好不好？真的超美的啦！台湾有很多美术风格，从日治时代遗留下来的，真的都是宝藏哦。好，谢谢大家。那么现在我们来找一下我们降落的地点。我差不多半小时前下课，是不是？好啦，大家辛苦了，周末愉快，也谢谢你们今天陪伴猪猪。真的，我们真的有一起工作哦，我们没有在偷懒。对，我们真的一起做了好多工作，你们就好棒。对，然后更感谢今天降落的朋友们，然后如果是初见的话，真的很开心认识你们。我是最喜欢台湾文化的迪卡，你们可以叫我猪猪迪卡、豚猪鸡都是没有问题的。对，非常开心可以在这个下午时段见到你们大家。那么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要降落到哪一个 B 婆婆那边去了，咱看嘛呀嘞。我们降落，现在有很多的咪蓬蓬，我们可以降落一下。那我们再看一下，我们去，好，我们来到这个东泉辣椒酱的中部好了。我们东泉辣椒酱推广者光哥，我们先打扰一下光哥，也谢谢各位面线兄弟们。然后不嫌弃的话，请继续帮我们的专辑分享出去，或者是我们最近可能有上传的一些可能专辑的一些精华等等，甚至是猪猪在3月份跟悟心老师一起开启的这一系列的台语系列的教学访谈等等的，都需要大家不嫌弃的话传好打给老丁九老卡阿布九吧。这个东西可能就要需要大家帮忙扩散一下了。对当然这个就是随缘啦，佛系佛系。最重要的是更加的感谢大家持续用健康的金流支持着猪猪的频道。我们今年还有好多的目标要一起闯，我们一起期待，一起加油。重点是周末愉快啦，好好休息待会下班好好休息。小风姨拉下来，欢迎来到迪卡频道。不过咱今晚要降落啊，我们现在要到我们的中部，从南台湾降落到我们中部，真正就刚好 Kibi 的这个阿光哥的这个，对，最近不太敢去的中部，对，不会，小风原来是我们一起去找阿光哥，对，然后听到东泉就知道是光哥，对，实在太好认了，好不好？对，你们大家都周末愉快，谢谢你们大家。那我要切片尾咯，未来的片尾大家可以期待一下会是什么样的一个风格，但其实泡泡老师的这个风格太可爱了，其实他的场景基本上我觉得一定要留到子子孙孙都看得到只是我也跟泡泡老师稍微聊一下，说我们这个场景看要用什么样的一个形式保留这些旧场景，再增加一些新的台湾的不是台湾，是大高雄工业国比较独有的场景，这样子，对，大概是这样子。それではまもなくひかりさんの枠に到着いたしますので、シートベルトしっかり締めてください。我们即将降落到我们光哥的频道，对，继续抬好不好？继续把我们这个抬的东西传承下去。那么我们就是下个礼拜见咯。不过下个礼拜先跟大家讲一下，就是开台的时间可能比较可能是只有礼拜3 4月1号。我没有骗人，我真的没有骗人因为其他时间呢就要做我们高阶会员回馈了。对，我们一转眼又来到了3月底4月初，我们的高阶会员回馈马上又要进行一个非常非常厉害的制作啦。那这个制作呢，大家可以期待一下猪猪拍的美照。对，而且最开心的是跟大家总算可以就是好好的把就是这么棒的消息交给大家啦。对啊，你们一直都是在非常安心、安全、有保障、有保险的状况下支持着我的高阶会员总算能把这个消息传给大家了谢谢你们。我们高阶会员回馈
我们的本土文化，我们的本土美食，要在2026年持续壮大。谢谢你们，我是提卡豚主鸡，祝你们有美好的周末。你有听到 Pocky 的声音吗？那个是我脖子硬了，翅膀硬了，要飞了，知道吗？